好，哎，尊敬的各位长辈，啊，尊敬的各位老师，尊敬的各位学员，啊，大家好。好，首先呢，非常欢迎大家啊来到我们李孝波真气运行郑州养生馆。啊，我呢叫沙增凯，啊，我们今天来学习的这个课程呢，叫12天练真气运行法。学中医，哎，我们这课程呢有个特点，叫边学边练，啊，在练中学，在学中练，啊，这个呢，宋代就有这样的学习传统，啊，叫半日读书，半日静坐，哎，这也是传统的中医内证的思路，哎，是通过自己的身体去了解，哎，经络运行的实质。好，那么。我们在学这个课之前呢，我们先要介绍一下这个老人，啊，李绍波教授，他呢活了102岁，2011年9月28号，刚刚离开我们，啊，那么他是无疾而终，哎，那么但是这样一个100岁老人呢，他的一生啊很坎坷，啊，中央电视台夕阳红栏目有个百岁传奇节目，曾经啊专门介绍。啊，李老，哎，那么我们呢，花15分钟时间，啊，把李老的生平啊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啊，那么大家呢，对李老也有一个了解，啊，我们很多学员是练功治病的，哎，身体不太好啊，那么大家看了这个专题片，也请你谈谈，哎，对自己，啊，对人生，对自己的疾病，有哪些看法？好，下面看这个专题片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您现在收看的是夕阳红节目。今天啊，您将结识的这位百岁老人是久病成医的李绍波爷爷啊，父母给他取名叫绍波啊，嗯，其实呢是少波，嗯，希望他这一生啊顺顺当当的，少一些波折。可是谁想到李爷爷这辈子哈，那真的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嗯，从小呢就命运多舛，疾病缠身，哎，小时候李爷爷看自己病病歪歪的，嗯，他就觉得哎呦，我这一辈子能活过30岁就不错了，要是能到40岁那就更好了。谁想到哈，嗯，这一活就活过了100岁。哎，那李爷爷的长寿秘诀是什么呢？一起来看今天的节目。李绍波从小就被疾病缠绕，他的目标是活到30岁，最好是能够活到40岁。然而几次大病甚至是不治之症他都挺了过来，在治疗自己疾病的同时，他刻苦钻研医学知识，成为了一名医术高超的医生。他究竟用什么方法治好了自己的病？体质孱弱却长命百岁，他将告诉我们怎样的长寿秘诀呢？李绍波出生在河北省安平县信家口村，作为长房长孙，一家人对他寄予厚望，祖父给孙子起名为绍波，愿他此生少一些波折，多一些吉祥。可是儿时的李绍波却与同龄的孩子大不相同，小小年纪就显得心事重重，
有时候整夜睡不着觉，胡思乱想。经常是梦这些不好解决的问题，就是常常一夜就不睡觉。大人们都为他担心，担心这孩子能够养得活吗？就算是活下来，他以后的日子又该怎么过呢？由于疾病的折磨，李少波常常会想，自己可能真的活不长。那就努力地活到30岁吧，最好是能够活到40岁。李少波的祖父是位饱学之士，有深厚的医学功底，经常免费为周围的人看病。他见孙子被疾病折磨得痛苦万分，而且吃药也没有什么明显的效果，于是他决定把自己平时练习的吐纳方法，也叫做呼吸养生法，传授给孙子。10岁那年，李少波的身体状况逐渐的好转，家人就把他送进了私塾。16岁时，他离家到县立高校读书，没几年，李少波就长成了一个健壮的小伙子。高校毕业后，由于连年水灾、军阀混战，家境衰落，李少波不得不外出谋生。然而，这次离乡背井，又使李少波险些丧命。李少波20岁那年，天津塘沽永利质检厂正在社会上招工，他报了名。由于考试成绩较好，加上他气质儒雅，一表人才，被接收到工厂做工。但这里的环境实在是恶劣，碱面子扬起的细尘到处乱飞，呛人的气体直往嗓子眼里钻，而且分给他的工作是最苦最累的活儿。不久，李少波就得上了职业病吸肺。不仅如此，肠胃疾病造成了严重的滞漏，膝盖肿痛、神经衰弱等一系列的症状接踵而至，走路迈不开步，站也不成，是坐也不成，睡下起不来，起来睡不倒，浑身上下痛如刀割，眼看着人是一天天不醒了。找中医，中医没办法，找西医，西医直摇头。没办法工作，李少波这又回到了家乡。祖父见到心爱的孙子变成了这样，心里不免咯噔一下。凭着多年行医的经验，他断定孙子得的是肺痨，也就是肺结核。在旧中国农村，人一旦是得上了这个病，就等于是判了死刑。家里人得知他的病症时，一个个毛骨悚然，不知所措。可是此时的祖父却非常的冷静，他把孙子叫到自己房里，抚摸着他的头问：你知道不知道，咱们家里有一件别人都没有的宝贝，那就是我以前教你的方法。李少波以前练过吐纳，略知其中的奥妙，连忙点头称是。祖父说，治病最好的药就在自己身上，关键是自己要有恒心，有毅力，做到恬淡虚无，精神内守。祖父的话使李少波精神一振，并坚定了战胜疾病的信心。我单独住着，吃饭睡觉我单独一个地方，到时候吃饭的时候，我桌子上饭就来了，我就吃。吃上饭来，他说家里不愿待，就走了。这家里人不见面，不谈什么这个一切事情。给我安排在什么地方呢？就把我安排在这个书店里头。这下刚好，我根本也不愿意见人，我就是按照我祖父给我教的这个办法吃的。功夫不负有心人呐，半年多时间的修炼，
李少波又恢复了生机，身体逐渐的强壮起来，他又回到了工厂继续工作。这次得病使李少波对中医产生了强烈的兴趣，他向祖父要来了《黄帝内经》《心经》《物药源泉》等书籍，利用空余时间废寝忘食的研读，有空上街也只是去书店，见到有关医学、针灸、按摩等方面的书全都买下来。除了吃饭，他的工资几乎全都用在了买书上。与此同时，李少波还对习武练拳产生了浓厚的兴趣，他渐渐感到自己今后将会走一条行医的路，他决定要出去寻高人访名师。1936年，李少波离开工厂，开始了云游的生涯。他先后去了北京、西安等地寻访高人。1940年，李少波驻足陕西奉贤，这时他已经整整30岁了。以前的好友邀请他去兰州看一看，盛情难却，于是李少波上路了。一路颠簸，天快黑的时候到了天水，准备下车休整，但不知怎么回事，李少波的两条腿啊，就像是灌了铅一样动弹不得，浑身像散架一样。哎，我说我起不来了，哎，他们就上去，两个人给我架起来，架起来，送了一个旅馆里头住下。李少波靠在床上休息一阵，也没缓过来，硬撑着在澡堂泡了一会儿，做做按摩，拍打一阵，却没有任何作用。他靠在床边暗自思量，难道自己就真的只能活到30岁吗？难道自己真的就只有30年的寿命吗？就在他一筹莫展的时候，他突然想起了祖父教给他的方法，于是他决定试一试。一开始腰腿疼痛的站不住，他只有先坐着放松全身，凝神调息。大约1个小时过去了，疼痛却更加剧烈，他咬着牙强忍着坚持练下去，慢慢的出现了转机。等了一会儿，来了一个痛管，我们叫痛管，痛好三管，首先在你们这个地方。哦，拱了好几下子，好最后一下拱开了，拱开了这样，腰这里就这样，呼呼呼，一下子上来了，上来了以后，嗯，我试试。嗯，起来了，站起来了，再坐没事了。第二天，李少波提着箱子上了车，大家都觉得不可思议，昨天还让人抬着，今天居然好得跟没事人一样。到了兰州，李少波得知光华国医学社招生，为期1年，重点学习《伤寒论》和《金匮要略》，由著名中医主讲，于是他毫不犹豫地报了名，一边工作一边学习。毕业之后，他留在了兰州挂牌行医。此时的李少波不但精通医术，而且一身功夫怎生得了得。一天晚上，妻子突然听到屋里有动静，轻轻地推醒李少波，说可能是家里有贼了。李少波连忙起身，只听见房梁上哗啦哗啦地响了几声，不一会儿他就提着一包东西回来了。原来小偷被他追上之后，发现李少波会轻功，吓得就主动地把偷来的东西放下，落荒而逃。就这样，李少波以良好的状态闯过了压在他心头的40岁大关。以后啊，再有什么病，他都用祖父教给他的方法，一一都解决了。与此同时，
他把这套方法归纳总结，提升到了一个新的高度，并形成了自己独特的理论。他自己也因此实现了健康长寿。然而，就在他98岁的时候，不小心摔了一跤，造成脑出血，情况十分危险。那大夫这会儿呢，已经都不做治疗，这是通知我们，做最坏的打算啊。女儿李天晓并没有放弃，但此时此刻，她能做的只有守在父亲身边，蘸上水为父亲湿润干涩的嘴唇。第二天，那我在我的一再要求下呢，大夫说，那就再做一次化验，到底看看他身体里的这个状况。因为经过一夜呢，我觉得他平静下来了。大夫说再去验血，血的化验呢，结果是，妈妈的身体有起色，有恢复，她的这些微量元素值啊什么的，那慢慢的又好像趋于正常值。这样的情况下，大夫不可思议，然后说真是奇迹，了不起。一般情况下，脑出血即便治好了，也会出现半身不遂、口眼歪斜等后遗症，但李少波却没有。这一次，李少波用自己一生的修炼，在他98岁高龄又一次战胜了疾病，战胜了死亡。如今，李少波仍旧坚持每天练习祖父传授给他的养生方法。除此之外，他常常会捻捻手指，他说这叫捻指通经法。每个手指上都有一个穴位，这个穴位呢，它就让通到了全身。我要做的时候，刚才大家看了大家看了有啥想法？阿姨有啥想法？你说说说你的你想说啥？说说吧不好意思那么是这样，这个刚才大家看了刚才看了李老，你看他是个百岁老人呐、他虽然这个很长寿啊，但是其实他的一生啊很坎坷，他年轻的时候得了这个尘肺，也中医叫肺痨啊，那这个基本上是绝症了 那么这个他呢，通过练功啊，把自己的尘肺病给治好了啊，到老了他又得了一次脑出血，你看脑出血也很危险。但是啊，都是通过练功的手段把自己的病治好。所以有很多时候啊，我们人呐，首先要想得开。有句话，要上帝啊给你关上一扇门，他就给你开了另一扇窗户啊。所以这个不是坏事啊，有病不是坏事啊。大家试想，如果李老没有病，他能成为一名医生吗？他不一定，是吧？他可能一辈子就是一个工人而已。就因为他有病了，所以他才走到了这个行医的道路上，而且成了一名苍生大医。所以大家呀，有病啊，首先呢不要心生烦恼，我们要欢喜，太好了啊，老天爷考验我们呢，是不是？看我们怎么来应对这个事儿啊。所以关上了一扇门，开了另一扇窗户啊，那我们肯定有问题，我们才有病，所以我们要找到原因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有病啊我们怎么对待呢？李老的爷爷说得好啊，要做到恬淡虚无。他说什么呢？他说要有恒心，要有毅力，要能做到恬淡虚无。你看这个才是关键。有病啊我们不要慌张慌张啊解决不了问题，着急解决不了问题，发火解决不了问题，要有恒心，要有毅力要能做到恬淡虚无，这样你这个病啊才好得快啊。那么这是李老的爷爷告诉这个李老所以你看我们看了这段录像，我们至少有这两点启示那么我们说真气运行啊，它是用来治病的。50年来啊，从62年开始了，它的治病的历史啊已经50年了。那么现在呢，甘肃中医学院
附属医院它还有一个蒸汽运行治疗科，你到兰州去啊，它那个蒸汽运行治疗科跟我们这差不多，它都房间比我们大点啊，完了以后呢，就前面放个讲台，然后一堆桌子，大家坐着啊，一堆凳子，大家坐这儿练功的，挺好啊，就是有很多学员啊，有很多的不是学员了啊，那是住院的啊，他们呢，有的呢练练功，到那个房间里练练功，有这个医生领着他们练啊，因为这个50年的历史了啊，用这个治疗疾病啊，那么50年来啊，可以说蒸汽运行啊，医人无数，这里面呢有很多人对蒸汽运行有很多评价啊，我们举几个例子啊，第一个呢。我们呢拿全国政协委员啊，卫生部啊，中医司的第一任的司长，后来的中医药管理局的局长吕炳奎局长啊，他怎么评价蒸汽运行呢？他说蒸汽运行是人体生命运动的主要功能，人如果能掌握其全部运动规律，则人类的生命可以由人自己来掌握，人可以达到健康无病长寿的境界。不知道这话大家听懂了没有？你看这话说的不得了啊！啊，就是其实呢，这不光是中医的问题了，这是人类生命科学的主要问题，就是要把蒸汽运行这点事儿搞明白。你把这点事儿搞明白了，你很容易就达到健康无病长寿的境界，这是应该当前呢生命科学所应该主要研究的问题。你看吕炳奎局长，他是高度认可，这个蒸汽运行啊。那么这一段话呢，是吕炳奎局长啊给李老的一个题词啊。这个题词呢，大家看啊，第一页，刚才我们的课本第一页，第一页左边这个啊，这个是拿毛笔写的啊。那么他呢，这个题词呢是祝贺李少波教授啊，李老啊，蒸汽运学出版。蒸汽运学这本书啊是在1999年啊李老筹备出版，后来2000年呢，2001年先在新加坡出版，2001年在国内出版。啊，这本书的出版呢，它是一个标志性的事件，它标志着蒸汽运学作为中医的一个独立的子学科啊。它已经建立起来了。那么现在甘肃中医学院他们针灸系的学生，也在上这门课，跟我们大家上的类似啊，只不过他们更注重理论呢、啊，我们呢理论的讲的少一些，我们理论呢讲的啊就是通俗一些啊，他们的理论呢讲的深刻一些，你们这门课它是一门课，所以大家来了是来上课的，是来学习的啊。那么这是一门课。啊，那么还是甘肃中医学院选他们的选修课啊，针灸系学生的选修课。好，我们翻过来啊，第二页啊，那么现任的国家卫生部的副部长啊，国家中药管理局的局长王国强部长啊，他呢2008年的时候到甘肃考察工作，那时候正好赶上了李老啊做百岁寿诞啊，他专门呢到家里面去看望李老，他跟李老说。他说正气存内，邪不可干啊，我们中医和您的真气运行及上工治胃病是完全一致的，而且在理论实践方法和效果上都有比西方医学要高明。你看那么他说呢，李老的真气运行属于上工治胃病啊，而且他说李老的蒸汽运行啊，在理论啊，在实践，在方法和在效果上都有啊，这也是对蒸汽运行的一个肯定的评价啊。那么这里面呢提到上工治胃病啊，这个是怎么回事呢？这个是首先呢，上工治胃病啊，它是来源于黄帝内经啊，黄帝内经呢素问呢四气调神大论里面讲，下面这一段，是故圣人不治已病治未病，不治已乱治未乱，此之谓也。夫病已成而后药之，乱已成而后治之，脾犹渴而穿井，陡而助锥，不亦晚乎？那么这段话说的什么意思啊？
他说圣贤的人呢、不是考虑光治你目前的病，哎，高明的医生啊，上工啊，他不仅要考虑你现有的病，而且让你以后不得病，哎，这才叫上工啊。哎，如果这个病已经很糟糕了，你才考虑去治啊，那就好比什么呢，你渴了才想起来打井，是吧？哎，你要打仗了，你才慌忙的去铸造兵器，哎，你看这个事儿不是太晚了吗？哎，是不是啊？所以啊，他这里面呢、这个上工治未病来源于《黄帝内经》啊。2007年呢、全国中医药会议上，啊，吴仪副总理啊，哎，你看吴仪副总理他很喜欢中医啊，他说他退休以后要学中医啊，哎，他当时提出来啊，哎，中医未来的发展方向就是上工治未病。哎，从2007年以后，哎，现在的很多医院都成立了一门科啊，不知道大家注意没有？叫胃病科，未来的胃病科啊。那么但是呢，这个问题啊，有人呢、误导了啊，就是说他说这个上工治未病啊是预防医学，哎，就是你现在你有病啊，你先找个中工，哎，阿姨你不是有病吗，你先找个中工啊，哎，中工啊就是比上工低一点的，或者找个下工，让他先去给你搞定，完了等你好了你再找我，我是上工，你看我只会预防不会治病啊，哎，你看这说不过去吧，说不过去，哎，所以什么叫上工治未病呢，就是不仅要让你现有的问题解决，而且让你以后不得病，哎，我们一个学佛的学员啊，哎，他说这是真正的大慈悲心，哎，这真正的大慈悲心，哎，那医生啊，哎，你看我今天给你病治好了，你掌握这方法以后你不找我了，你看这多好，哎，你看医生很多他不是这样想的，他巴不得你三天两头来找他了，哎，你找他你都得给他上拿钱嘛，是不是，哎，你看这就错了，这不符合医道，我们不希望学员老来找我，哎，老来找我们呢，哎，说明我们教的不好啊，哎呀惭愧，哎，我们啊教的不好，哎，所以你练的也不好啊，所以这个事儿是我们很惭愧，那么我们的思想呢是希望你啊不仅现有的病解决，而且以后不得病，哎，这才叫上工，哎，那么你病好了，你只有一件事，帮助李老，哎，帮助我们去推广这情形，哎，这个才好啊。那么所以啊，大家要弄明白什么叫上工治未病，它绝对不是预防医学，那预防太简单了，你好了再预防嘛，是不是，那我现在的病怎么办，对不对，所以上工治未病的核心啊，哎，它是不仅要解决你现有的病，而且让你一辈子不得病，这才配得上上工的称号啊。大家练功啊会有个感受啊，大家练功会有感受，大家的性格会有所改变啊。有的人呢比较纠结，呵呵，啥事儿看不开啊，呼气的时候注意我的胃，吸气的时候干什么，你看他想不开吧，你看是不是，哎呀管你干啥，你想干嘛干嘛，哎，呼气的时候想你的胃就行了呗，哎，有的人很纠结啊，慢慢的他练着练着他不纠结了，有的人做事啊犹犹豫豫，哎，犹犹豫豫，哎，就是这个到底也不知道，没有决断力啊，他练着练着他有决断力啊，有的人做事啊没有恒心，他很烦躁，哎，他很烦躁，因为他得肾系统疾病，哎，慢慢的他病好了，他做事很有毅力，很有毅力啊，哎，很执着啊，那么这个大家会有感受啊，大家会发现练功啊练着练着性格都会改变，哎，这才好啊，这也属于上工治未病啊。好，那么我们翻过再往下看啊，下面呢我们截取了啊甘肃省卫生厅啊刘维忠厅长的一个微博，我们在座的很多学员啊都是啊2012年5月23号新闻事件，哎，可能大家都看了啊，可能虽然有的人不知道，但是也知道这回事儿，但是没有注意那个新闻，但是也知道这回事儿，打通任督二脉，哎，甘肃省这个41个医务工作者啊练真气引法打通任督二脉啊，这个信息呢发布在甘肃省卫生厅的网站上啊，刘维忠厅长啊号召全甘肃的卫生医务工作者，哎，都要学习真气引行啊，这个呢并不是说他啊，12年的时候才关注这个事儿啊，他很早就关注这个事儿啊。我们
截取了他的一段微博，啊，微博，啊，可能大家在座的年轻人都知道是什么，啊，老人不知道，啊，微博是什么呢？就是你有点啥事啊，你给他写下来，然后发布在网上，啊，这个是对外公开的，啊，一篇微博可以写140个字，带标点符号，啊，那么我们节选呢是刘维忠厅长啊，他2011年6月4日的微博，啊。那么这段微博他说什么呢？他说卫生厅推荐103岁中医李少波参加10大陇人骄子评选。李少波100年干了一件事，发明了个真气云法，治疗乙肝、高血压、胃病、尘肺等，并把这项技术推向世界。许多国家都成立了真气云协会。李少波提出无药治病的理念。哎，无药治病的理念，哎，看看课本啊，你别光看我，看不见啊，哦，应该底下没有老花镜啊，原来有一个啊，好，那么你就听吧，哎，一样的啊，这没问题。好，你看这短短的一段话，啊，短短的一话，内容很丰富啊。第一件事啊，那么当时的卫生系统啊，推荐李老啊参加10大陇人骄子啊，陇呢，甘肃的简称啊，就是10个甘肃最优秀的人物。当时的卫生系统啊推荐了李老，啊，他说李老100年干这件事，哎，可以真气云法可以治疗乙肝，哎，你看这个乙肝很难治，哎，那么因为刘厅长身边的人，啊，他的朋友，哎，那么乙肝通过练真气已经治好，哎，他亲眼所见，哎，这个东西不好治，完了高血压、胃病，哎，你看这都是很多实例，尘肺，啊，这个尘肺有个小故事。啊，他讲的是甘肃武威啊，武威那个地方有很多矿藏啊，矿藏呢就有很多矿工啊，有一些矿工啊他是农民工，这些农民工呢很不幸得了尘肺病，结果这些矿主因为他们是农民工啊不管他们了啊，这个很糟糕啊，后来这些农民工啊就把这个事儿捅到这个焦点访谈，焦点访谈2011年2月14号曝光，叫尘肺之痛啊，哦，曝光完了之后呢，甘肃省委啊委托甘肃省卫生厅啊，你们花啊不论什么代价要把这10几个农民工的尘肺病治好啊，这其中用了很多办法啊，包括这个吃中药啊，吃白萝卜，吃荸荠，嘿，也包括真气运行啊，最后啊这10几个农民工的效果很好啊，刚开始都是走不了路的，都躺床上，后来呢能走500米啊，哎，挺好啊。那么这是啊讲的这个尘肺，那么他说呢，哎，李老呢提出来无药治病的理念，哎，你看这段话啊，那么这是刘维忠厅长啊对啊真气运行啊他的一个微博。好，那么2011年9月28号李老去世以后，哎，刘维忠厅长呢，哎，他专门啊写文章啊，在甘肃省卫生厅的网站上发表文章啊，那么文章的题目呢叫向李少波教授学习，用健康的行为服务大众。哎，你看，那么这篇文章呢，我节选了一句话啊，这是刘厅长说的。他说呢，所谓健康的卫生工作者，首先呢，要使自己的身心健康，再用健康的理念去教育人，以健康的行为去帮助人，树健康的形象去引导人。哎，你看这话说得很不客气。哎，估计也就厅长敢这样说，呵呵啊，就说你当医生啊，哎，你自己啊，要是不健康啊，那你很惭愧了，啊，那你很惭愧，哎，所以啊，你首先要把自己搞好，哎，就像李老一样，自己搞得很好，完了，你用健康的理念、健康的形象，哎，健康的行为去帮助别人，哎，你要自己都病病殃殃的，那你算了，你这个医生不合格，哎。这话说得很深刻啊，那么这是刘维忠厅长啊对李老的一个经验的文章。那么我们说啊，真气运行啊，哎，从62年开始临床实践，一路走来呢有很多故事啊。64年李老发表文章啊，一手丹田及其他啊，这篇文章呢发表在甘肃日报上。1978年真气运行临床实践呢被评为甘肃省卫生厅的首批科研项，哎，那个78年的时候啊，李老呢，当时呢，他们就立项，啊，除了在医院用啊，还作为一个项目啊。完了以后呢，当时呢，就是找一些病人啊，在医院的病人，先在这个医院做化验，哎，化验完了之后呢，
就拉到那个甘肃省卫生厅下属的有个武山疗养院，哎，在武山疗养院那个地方啊练功啊，那时候练功练得很扎实，一练练三个月，哎，你看练完三个月回来再做化验，哎，你看这用数据来说话，哎，这就好啊，这比较客观啊。那么这个事儿呢做了五年，从78年做到83年，哎，发现了真菌用法呀对80多种常见的疾病啊都有明显疗效，哎，就是说真菌用法对啊，这个用大量的数据说话了，不是我坐这儿说了，那个不同，哎，不是说你说有效你得有数据啊，这些数据都存在甘肃省中医学院的附属医院里面啊。好，那么92年啊，李老退休了以后啊，成立兰州李少波真菌营研究所并亲任所长。94年呢，经卫生部中药管理局批准，成立中国名医协会真菌营研究专业委员会，并出任主任委员。08年、11年，真菌营法列入甘肃省卫生厅的科研项目，有对高血压、消化性溃疡干预的临床研究，对慢性乙型肝炎的临床疗效评价，对矽肺啊，矽肺就是尘肺啊的治疗观察。哎，那么大家啊，哎，这些项目大家可以登录到甘肃省卫生厅的网站、国家中药管理局的网站，都可以查到这些立项。哎，这个东西，哎，都是有据可查的，还有立项报告，有结论。哎，好，大家都有空有心啊，可以看一看。好，那么我们说真菌营培，真菌运行的培训呢，哎，已经连续4年了，被国家中药管理局啊评定为技术教育项目。哎，你看为什么刘厅长？他要号召甘肃省卫生医务工作者啊都要学习真菌营，因为这本来就是国家中药管理局规定的继续教育项目。什么叫继续教育？就是你作为医生啊，你每年要参加国家规定的继续教育。继续教育的科目有很多，你可以任选啊，都是些自选课程。那么这个真菌运行啊连续4年入选这个入选课程，你就职业中医师啊，那么参加这个课程呢还可以给他12个学分。哎，你看这个很好啊，这国家对这个支持。好，09年6月，李老啊还获得中华医协会成就奖。11年呢，真菌运行法还入选兰州市非物质文化遗产申报项目。好，那么我们说真菌运行在国外的推广啊，哎，也很好啊。87年的时候，真菌运行法哎在广东得到推广，而且啊，当时吸引了很多新加坡人参加，啊，之后呢，李老三弟5次亲赴新加坡，哎，那么之后呢，05年马来西亚真菌运行学会成立，之后印尼真菌运行基金会成立，啊，06年以后，加拿大、德国、澳大利亚、泰国、文莱，啊，台湾等地相继酝酿真菌运行协会，啊，我们呢有个真菌运行法免费啊全国义务咨询电话。啊，好，叫400-6569-116，哎，哎，这个电话呢，你打电话我掏钱，哎，那么这是我们的这个电话呢，实际上就是我的手机，呵呵，哎，因为我们没人专门接电话，我们的人大家看啊，2个工作人员啊，加张师傅3个，剩下都是义工，哎，完了人员不够啊，那么所以电话呢就呼叫转移到我手机上。啊，那么我手机啊经常接到，各种来电，啊，其中呢有两个零开头的，啊，大家都知道2个0开头的国际长途，我也经常收到很多国际长途，啊，有美国打来的，有这个奥地利打来的，啊，有俄罗斯打来的，反正挺多的，你看，我们说真菌运营法的种子啊遍布全世界，你看挺好啊。那么2011年8月啊，我们当时开了一个纪念大会啊，纪念真菌运行临床实践50周年，在甘肃平凉的崆峒山上，啊，崆峒山下，啊，当时呢，印尼的一个诊所的一个医生啊，他讲啊，他在他的诊所里面教这些病人真菌运行法，啊，完了以后呢，他把这个还列入到国家医保的范围，你看这事儿好啊，你看你教国家，你教真菌运行啊。国家还给你报销了，你看这好事。我们现在这个我们的不仅我们中国啊，全世界都面临着看不起病的问题，
哎，这个病看不起啊，啊，而且以后你看都是独生子女，两个独生啊，夫妻双方四个老人，哎，这个看病是很重要的一个负担，啊，现在国家也在推广社区医疗，哎，你看现在社区都有这个社区门诊呢，哎，社区门诊干什么？我看最适合干真菌疫情，啊，为什么？你社区门诊没啥事儿吗？是不是？你教教真菌疫情法，大家在那练练不挺好吗？啊，真菌疫情法又很简单啊，你看这个印尼的这个门诊的这个大夫，他就在他的门诊那儿教真菌疫情，而且他还列入到国家医保范围内。哎，你看这多好啊，值得我们学习啊。好，我们翻过来啊，大家看啊，那么第四页啊，这是李姥姥在国外教学的一些照片啊。再往下看啊，第五页，哎，我们说真菌疫情对哪些疾病有疗效呢？哎，该方法对已观察到的高血压、心脏病、糖尿病、肺结核、肺气肿、肝胆疾病、早期肝硬化、肠胃病、泌尿生殖系统疾病、慢性肾炎、类风湿、颈椎病、神经功能症啊、官能症、内分泌紊乱、顽固性皮肤病等80多种啊功能性的、器质性的病变呢，均有显著疗效，对癌症的早期患者的治疗和术后恢复啊都有很好的作用。哎，你看这话说起来很简单，哎，读一遍30秒钟都不用，哎，但是呢，它是李老啊他们50年临床实践的总结，哎，50年临床实践的总结，哎，这个才好啊。那么我们下面呢举了个例子。啊，这是一篇论文，叫《针法诱生干扰素》啊，治疗恶性肿瘤18例观察啊，这是江西医学院他们当时搞的啊，肿瘤科啊。那么大家可能很多人听说过干扰素啊，什么是干扰素啊？癌症病人要注射的一种针剂，哎，打完了之后，你身上这个干扰素的指标就提高了，哎，但是打干扰素很痛苦，头发都要掉光，哎，吃不下饭，啊，反应很厉害。哎，完了，这个江西医学院当时呢，他们找了18个恶性肿瘤，恶性肿瘤大家都知道就是癌症了，哎，完了以后呢，教他们练功，哎，不再注射干扰素了，哎，而是教练功，啊，练功完了之后化验，哎，发现他们身上的这个干扰素的指标，哎，自己也能提高，哎，你看这多好，自己就有，哎，何必外求啊，是不是？哎，自己就能产生，你注射还好贵嘞，是不是？还痛苦嘞。那么我们练练功啊，当然也痛苦了，哎，屁股疼腰疼而已啊。哎，完了之后你身上就产生干扰素了，你看这多好，是不是？啊，这是他们当时啊，哎，搞的这个论文啊，这个论文大家有兴趣自己去看一看啊。那么我们说啊，哎，李老的真菌疫情啊，他应该获得诺贝尔医学奖，哎，真的不错，哎，因为这东西真的太好啊。好，那么我们说李老啊，哎，他的一生啊有很大的追求，哎，不知道在座的看过《黄帝内经》的举举手，啊，看过《黄帝内》哦，张老师看过啊，好啊，哎，这个《黄帝内经》啊，大家很多人都没看过啊，它是我们医家的经典，啊，那么你看完《黄帝内经》啊，你会发现这个《黄帝内经》有点问题啊，什么问题呢？啊，他写了很多是什么，写了很多为什么。但是没有写怎么做，哎，怎么做写的不多啊。那么这个《黄帝内经》这本书啊，成书很早啊，据说春秋战国时期都已经成书了啊。那么到了唐代的时候，这本书啊已经破烂不堪了，因为历史经历了很多战乱啊。唐代的大医家啊，也就是唐代的太仆令啊，太仆令呢就是卫生部长啊，叫王斌啊。王斌呢，哎，他花了12年时间呢，把这个《黄帝内经》的上卷的素问呢，他整理了，哎，他整理了，本来是9卷，他只整理了8卷，他发现有重要的一卷，第7卷《全真导气》，他丢失了。哎，你看，所以大家看《黄帝内经》啊，看到了很多都是是什么、为什么，但是怎么做没有啊？怎么做在哪儿放呢？哎，在《全真导气》那儿放，啊，后来呢，王斌据说了。他也找到了这一部分，啊，找到了丢失的这一卷啊，而且啊，他说
哎，他说先师口授秘诀，撰成玄珠秘仪十卷，藏于五岳之洞。哎，就是里面最重要的一卷呢、啊、就是关于怎么做这一部分啊。王斌同志啊，嘿嘿，他把它藏起来，藏到哪儿了？五岳之洞。哎，这个五岳之洞到底是哪里啊？哎，比如说东西南北岳了，就我们中岳嵩山啊，这是我们郑州啊，中岳嵩山大家都听说过，嵩山少林寺啊、哎、就在我们郑州啊。哎，这里面的洞就不得了啊，到底藏哪儿了不知道啊。你看这个王斌同志把这个藏起来啊，虽然藏起来了，但是呢他预言啊，他说什么呢？至道流行，徽因雷死，千载之后方显大圣之慈惠无穷。哎，他说我虽然把它藏起来了，一千年之后这个东西会流行起来。哎，不用我来说，有人来讲。你看，哎，古人啊，这个有很多事儿，哎，他们呢的思想呢就怕哦，这个东西很有效，行之有效，传的人不好啊，哎，传的人这个人做坏事，哎，我教给你，结果你做坏事了，哎呀，有损我的阴德。哎，很多古人都是这种思路，所以他很。行之有效，很简单又行之有效的东西，他不藏，他不轻易的传授给后人啊。王斌也是这种态度啊，他把这东西，但是他说我虽然不把这个东西列入到这个《黄帝内经》里面去啊，列入到这个《素问》啊，他整理的这个啊《素问》这个版本里面去，但是他说一千年以后这个东西有人传播。哎，你看，果然一千年以后有人传播，李老就传播了呗。你看。1100年了啊，过去了。李老啊，从《黄帝内经》传真导器啊得到启迪啊，他创立了真气行学说，并毫无保留的奉献给世人了。哎，所以我们说啊，李老他一生的追求呢，就是普及真法，造福人类。哎，他这个造福啊，不是造福中国人，他要造福全人类。哎，你看李老的胸怀很大啊。那么我们说李老啊，他是真正的苍生大义，他是真正的当代真人。哎，这是讲李老一生的追求。好，我们接着说啊，哎，前面都是背景故事，好，我们下面开始讲正题啊。我们说这个真气啊，哎，和我们的养生，哎，它有什么关系？好，那么真气这个词啊，哎，所有的中医都承认啊，有很多人说，哎呀，我到郑州去学气功去了。我说我们不教气功，哎，我们只教中医啊，啊，我们是搞针灸的。哎，那么真气这个词啊，哎，所有的中医都承认。气功这个词啊，哎，它只是一种通俗的说法啊，大部分的中医不承认气功，哎，大部分中医不承认气功。那么因为真气这个词啊，在《黄帝内经》啊，哎，你看我们说李老的学术它全部来源于黄帝内经，我们这本小册子里面会讲大很多黄帝内经的哎文章啊。那么我们说哎，真气这个词来源于黄帝内经啊，黄帝内经啊上卷叫素问，下卷叫灵枢啊，上卷素问第一篇叫上古天真论啊，那么也就是在黄帝内经上卷的第一篇就谈到真气啊。他怎么说呢？他说夫上古圣人之教下也，皆谓之虚邪贼风，避之有时，恬淡虚无，真气从之，精神内守，病安从来。哎，这段话什么意思啊？他说上古时代的圣贤的人呢、啊、哎，教育后来的人呢、啊、皆谓之，皆谓之啊，都这样说啊啊。以前我上这个中学的时候啊，我们老师初中啊上几何课，我们老师讲啊，两点成一线，两个点中间一条线。我就问老师，为什么两点成一线，谁证明的？老师说，这个不用证明，这是真理，不是定理。哎，就是这个东西大家都认可了啊。你看皆谓之什么意思？大家都认可啊。那么虚邪贼风，避之有时，啊，什么叫虚邪？哎，从字面上来看嘛，什么叫虚嘞？哎，该有的没有叫虚，啊，虚邪
从字面上来看呢，是使你虚弱的邪气；从中医我们角度来讲呢，它指反常的天气。反常的天气就叫虚邪。比如说你看我们，每到节气来的时候，大家自己去总结。这个天气啊，它不光是温度啊，和有风没风、有雨没雨的问题。凡是节气来的时候，这个天气都开始反常啊，这是一般规律啊。当然还有没有节气的时候也比较反常，比如说你看今天就热的有点反常嘛，是吧？但是呢，古人已经总结了节气的时候，反常的厉害啊。他说这个反常呢，就是人能感受到，就往往哪些人能感受到呢？病人最敏感，病人最敏感，一到节气病人就很敏感。这节气就指反常的天气。你看节嘛，什么叫节？你看那个竹子它很光滑，但是到这个节的地方它就跳跃，是不是？这就叫节啊。节就指变化比较剧烈的地方叫节。所以反常的天气，比如说节气，它就是节啊，它就指虚邪。这里面可以给大家讲个小故事啊。我一个师傅，他是华山的一个道士，他很厉害。他怎么厉害啊？他那一次啊，带着他几个弟子啊，他来这儿啊，我们是做一次学术交流啊，挺好的啊。完了以后呢，我就观察这个人很奇怪啊，他来了以后呢，他不吃饭啊，完了以后还怎么样，不睡觉啊，他就住在那个圆满那个房间里面啊。完了以后，他那个房间里面那个有个学员跟他一块住啊，王小虎跟他一块住。王小虎说，夜里我只要一睁眼，师傅就在看书，我怎么一睁眼他就在看书？早上6点他睡了一会儿，8点他又起床了。你看这样一个人很奇怪啊，不吃饭还不睡觉。我就跟他聊天，我一聊我发现他很有学识。我说那你给我们上上课吧啊，难得啊，因为我们这个讲台啊不属于我们，属于大家啊，谁有这个好的这个想法，好的那个都可以给我们上课。他也高兴，他也很对我们这个事儿很认可啊，因为我们这也算半公益事业。完了以后呢，他就给我们上课啊，他从早上9点开始上啊，一下上到下午3点，6个小时他站到这儿讲啊，我们坐的屁股疼。他跟没事人似的啊，那意思要是你们支撑得住，我们还能再讲。你看他简直不是人啊，他是打破这扇门不做这个人了啊，要做非人人。你看他是这样啊，所以你看他这样一个人。有一次呢他又来了以后呢，那一天呢我就看他上午啊在房间里面猫着，他躺那儿练功，他不起来。下午啊我又过去了，我一看他又在这猫着。我说师傅，你怎么了啊？是不是身体不舒服了？我心里想，你这种身体的人还会不舒服吗？我估计不会吧。他说今天是立夏，你不知道吗？你看立夏，道家它叫四立了。你看立夏啊，他这么厉害的一个人竟然在屋里猫一天，为什么？这叫过节啊。很多人都不知道什么叫过节啊。过节就知道送礼啊，一过节我们郑州就堵车。你看，什么叫过节？过节指节气。节气来的时候我们要小心了。你看他这么厉害的人，他立夏竟然在屋里面猫一天。我们很多人过节气跟没事人似的。你看这就不对啊，这叫虚邪。我们要怎么样避之有时，根据时间来回避它啊，根据我们的时间，我们都有日历嘛，根据我们的卦历我们来回避它。所以老人呢，在节气啊，我们的老人和病人啊，在节气前一天啊，节气这一天，节气后一天，这3天你要小心。很多人呢都是在这3天呢，这个疾病恶化啊，一定要注意啊，这3天一定要，因为我们中国幅员比较辽阔，所以节气前一天、节气这一天、节气后一天，这3天啊，大家小心一点啊。为什么？这叫过节。过节的时候往往会有这种虚邪，就是反常的天气。好，再往下叫贼风啊。什么叫贼风啊？
哎，这个风从前面刮过来，风从前面刮过来，我们都知道，哎，这好判断。风从背后来，不好判断。哎，风从背后刮，你不知道。哎，所以我们背后啊有很多带风的穴位，比如说风池、风门、丙风、风府。哎，你看这些全部都带风啊，这些带风的穴位就是风邪比较容易聚集的地方啊。什么叫贼风呢？就是这些风啊，我们不知情，他们就入侵到我们的身体里面，这叫贼风。哎，所以我们要小心了、啊、风从背后来。哎，风从背后来我们不知道。哎，那么针对反常的天气啊，针对我们不知情来的风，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避之有时，我们要回避它。哎，回避它，惹不起躲得起。哎，这就好嘛。好，再往下叫恬淡虚无。哎，你看李老的爷爷也讲啊，恬淡虚无。哎，这个呢，这四个字它不仅是我们啊练功的四个层次，还是我们啊这个人生的四个层次。哎，第一个层次叫恬。什么叫恬呢？哎，那么从字面上来解释，这个恬呢，动物受伤了，你会发现啊，特别是猫科动物啊，它受伤了以后它会怎么样？哎，它就不停的拿舌头来舔自己的伤口。哎，它指这个舔。哎，那我们也是。哎，我们现代人呢、啊、都是伤害别人啊，伤害自己啊，哎，而不知道自己怎么被伤害的人。我们把别人搞得伤痕累累，把自己搞得伤痕累累，完了以后呢，我们还不知道我们自己是怎么变成这样。哎，很可怜的。哎，所以我们要学会什么呢？看破。哎，就是我们的态度啊，啊，很多时候啊，哎，网上有一个这个啊，这个一个小的 PPT 吧，啊，叫其实不想走。你看啊，那些人都是英年早逝的很多人。哎，就这些人看不破，看不破什么嘞？哎，就是你啊，能有多少钱你能带走嘞？哎，如果你没有健康，哎，你有钱再多有什么用？是不是？好像是没啥用啊。那么很多人看不破，哎，就是要学会看破。看破的状态呢，就是疗伤，哎，就是舔的状态，哎，就是你呀、啊，哎，不要太搞。把自己搞得太忙了，不要天天做减法啊，不要天天做加法啊，这你也想做，那你也想做啊，最后把自己搞得很忙啊。哎，弟子规也说，事务忙，忙多错，无畏难，无侵略。哎，不要太忙啊，那么太忙啊，你就自己看不破，你的身体顶不住。哎，这是舔的状态，是一种疗伤的状态啊。第二种状态呢叫做淡。哎，淡是什么状态？淡是行为，安静啊，但是安静的意思啊。那么淡呢，对应着人生呢叫放下。哎，很多人也看破了啊，看破完了之后呢，他跑到迪厅里面去蹦迪了，跑到 KTV 去 KTV 了。哎，这个我们不推荐啊，我们推荐你啊淡。哎，就是安安静静的静下来。哎，你呀、啊、就像一杯水啊，很浑浊。哎，你安静下来了，哎，这样呢，浊的东西自然就沉下去，清的东西啊自然就浮上来。哎，这个状态叫做淡。哎，淡就是安静下来的意思。哎，静下来啊，静下来了就学会放下。哎，放下不等于放弃。哎，有的人放下跑到庙里当和尚，哎，那不对嘛。你看我们首先要把自己家庭搞好嘛。哎，有的人学佛，哎，学的全家人都反对他，这你没学好吗？哎，佛菩萨哪让你这样做了，对不对？哎，有人学基督也是学的全家人都反对他，你看这个不叫放下，这叫放弃。哎，就是你把家里的情况都放弃了。哎，这个不对。哎，放下是放下自己。哎，我们中啊，我们这个经典里面叫格物。哎，这个才叫放下。哎，很多人放下，哎，他不是放下，他是放弃。哎，这个不对啊，大家能明白。我们中医人讲，就是你安静下来，这个就叫放下。好，第三种状态啊叫做虚。哎，什么叫虚啊？虚叫静极生动。
哎，你安静完了以后呢，哎，你安静完了以后啊，你坐这儿蹦啊，哎，你坐这儿练功啊，那么可能阿姨啊、大爷你们都在家练的，哎，会发现全身呐、啊，十二经脉、五脏六腑，啊，它在翻江倒海的运动，哎，是不是有很多反应了、啊？肚子会叫啊，会放屁啊，哎，全身电流乱窜了 啊， 有没有？阿姨，大爷有没有？有吧？哎，你看，看似你不动啊。啊，其实呢，你身上五脏六腑、十二经脉在翻江倒海的运动，哎，看似不动，其实动得很多，哎，其实动得很多啊。那么这叫什么呢？这叫静极生动，啊，静极生动。那么这个状态呢，叫做虚，哎，我们叫虚，哎，好，哎，你们刚下火车啊，给教材发一本，有啊，好了。好，这个状态呢叫做虚，哎，翻开课本啊，第五页，嘿嘿，第五页，哎，下来我们就学习啊。那么这第三个状态叫做虚啊，虚呢就叫静极生动，哎，静极生动的自然规律，就看着你安安静静坐这儿，哎，那么看似不动，其实翻江倒海在运动。好，这个对应着人生的状态呢叫什么呢？随缘。哎，什么叫随缘？随缘就是不攀缘，哎，随缘就是不攀缘了。你看，哎，有很多疾病啊，大家不知道我哪儿有病，你一练功就知道你哪儿有病。你看，你哪儿有毛病，他自己哪儿都有反应嘛，这还用问吗？哎，这叫什么？随缘而不攀缘啊。那么这叫无为而治啊。什么叫无为而治啊？哎，就是可能我不是很针对性的去治疗，但是呢，看似无为，实际上无所不为。哎，就是这个针法呀，它有很强的诊断性，你哪有问题它自己就去了啊，诊断完了之后同时就在治疗。哎，你看这是高明之处，这叫无为而治啊。看似我坐这儿啥也不动，我没有采用什么治疗方法，其实呢，哎，这叫无为法啊，无为的法啊，所以这个是很高明的方法。哎，这是随缘的思路。哎，就是我不刻意去做某些事，哎，但是我其实呢是掌握了真理，哎，我是专一的去做这件事，但是我不刻意的去做，哎，其实这样才是真正高明的办法啊，不是有为法，是无为法啊。好，这叫随缘的状态。哎，我们人生也要很随缘，哎，别人来我们高兴，别人不来我们要想办法，哎，这都叫随缘。哎，是你的心不够慈啊，啊，是不是天使同志？哎，好，那么再往下呢叫无啊。什么叫无嘞？哎，就是你身上这些经络都在疏通啊，哎，干活嘛，我们说修路嘛，哎，你看我们郑州就天天修路啊，哎，天郑州郑州天天修路啊，天天挖沟，哎，那么这修路好吗？哎，有一天，哎，你浑身的经络都通了，啊，很通畅，啊，就像什么呢？就像这个高铁似的啊，你看我们郑州现在通高铁四通八达，啊，300公里啊，火车嗖就过去。啊，我想请问呢，哎，上面坐的男的、女的、老的、少的，哎，坐几个人呢？看不见呢，因为太快了，呼就过去了。哎，所以有一天，当你的经络都变成高速公路的时候，变成高铁的时候，这时候啊，叫什么呢？动极复静。哎，动极复静，你感觉啥感觉都没有了，啊，你原来的那种热麻冷胀啊，通通没有了，哎。热麻冷胀通通没有啊？为什么？哎，全身的经络都变成高铁了，哎，全身的经络都变成高铁啊，就这么简单啊。那么这种状态呢，我们说叫什么呢？哎，人生的状态叫自在。哎，我们不管干什么，我们的目的是得人生的大自在，哎，得人生的大自在，哎，所以恬淡虚无呢，它是我们练功的四个层次，也是我们人生的四个层次啊，叫看破放下，随缘自在。哎，你看这多好啊。好，你做到恬淡虚无啊，完了之后呢，真气从之。哎，你看什么叫真气从之啊？哎，那有纠结分子啊，你看我就是纠结分子啊，典型的，哎，但是来了经常有我跟我一样纠结的，挺好的。哎，纠结分子啊，就说这
那你说从政他是不是还有逆志啊？哎，答对了，哎，他还有逆志，哎，所以我们他从之就挺好嘛，啊，所以你能做到恬淡虚无啊，这个真气自然就从之。哎，就是什么叫真气从之啊？就是真气有自己循行的道路，你不要试图干预它。哎，你要做的是什么？恬淡虚无就 OK。哎，你安安静静的坐下来，心情契合，调息凝神就好啊。哎，那么真气自己就走。哎，这叫什么？真气从之啊。哎，就是真气有自己循行的道路，你千万不要干预它。好，再往下，精神内守。哎，精神内守啊，啊，什么叫精神啊？这涉及到我们中医的阴阳学说。好，那么我们大家啊，我们中医讲啊，一个问题我们要看八个方面，叫什么呢？叫阴阳、虚实、表里、寒热。啊，这叫八纲论证，啊，辩证。那么，这个最主要的，首先呢要辨阴阳。哎，再往下呢，我们看虚实。表里。寒热。哎，你看一个病啊，我们要看八个方面。好，我们今天来讲什么叫阴阳。哎，什么叫阴阳？哎，道具啊，道具就是这个。我的胳膊啊，看过录像的人就别再发言了啊，没看过录像的请你思考一下啊，请问我的胳膊里面有什么啊？这老师你说啊，你肯定没看过。血肉骨骼经络啊，血肉骨骼经络啊，经络方舟子同志不那个什么不同意。哎，除了经络还有什么？胳膊里面还有什么？没啥了。没啥了。还有谁说说胳膊里面还有啥？啊，王云。哎，是王云吗？哎，你刚来啊，给你提提神儿，坐了一夜火车，你说我的胳膊里面有什么？还有气，你看你说这人家都不同意，人家都不同，咱说人家同意的东西。哎，这胳膊里面还有什么？血管。血管啊，还有什么？谁还想想？皮毛。啊，皮毛，对，哎，筋骨啊，皮毛啊，皮毛肉筋骨脉，还有什么？胳膊里面还有什么？哎，快憋不住了啊！还有什么？水啊，有水。对，那么我说啊，这胳膊里面还有，哎，力量。你看谁不能否认吧？这方舟子他也不能否认我胳膊里面没有力量，对不对？哎，我的胳膊还有动能，你看胳膊还会动吗？哎，我的胳膊里面还热乎乎的，是不是？热乎乎的，哎，热乎乎的。哎，它还有热能嘛？哎，就是这胳膊里面有动能、势能、热能嘛？哎，就是这胳膊里面还有能量嘛？对不对？哎，这个谁都得承认了，是不是？哎，经络它不承认可以啊，哎，但是胳膊里面的这能量它不能不承认。那么我们中医怎么来判断阴阳呢？很简单了，哎，阴物质，哎，就是这胳膊里面的物质都叫阴。什么叫阳？能量。哎，就是动能、势能、热能啊。哎，这些能量我们中医啊就叫阳。哎，就叫阳啊。所以而且我们中医人重点考虑的就是阳的问题，重点考虑的就是阳的问题啊。那么这个精神呢，它其实就是一对阴阳啊。什么叫精呢？刚才讲了皮毛肉筋骨脉全部都是精。什么叫神？哎，你看这个神就是能量的问题了。哎，昨天大家很多都坐了好久的火车了。哎，这个你看这一期啊，从东北来的，从内蒙来的，哎呀，无限的感恩大家啊！如果我们把课没教好，真的非常对不起大家啊！来都从好远来啊。那么这个精神啊，
昨天大家这个神啊，因为旅途很比较疲乏啊，所以大家都感觉有点累了啊。今天我看上课都有人打哈哈啊。那么中午睡一觉，哎，这个神气就回来了。哎，你看俩眼放光，脑门倍儿亮。哎，这个人是可以感受到，哎，感受到不同的人他这个神是不一样。哎，所以啊，这个叫神。哎，这个就是能量的表现啊。有的人俩眼呆滞啊，目光散乱，你看他就没神嘛，是不是？这个我们人是可以感受到的，这个就是能量的问题。所以精神就是物质和能量，我们通通什么不耗散，内守。哎，这就叫精神内守，物质和能量我们通通都不耗散。哎，好了，你能做到这三个条件啊，恬淡虚无，精神啊，真气从之，精神内守，病安从来。那么你能做到这三条啊，哎，你哪里会得病啊？好，那么你能做到这三条啊，哎，你哪里会得病啊？叫恬淡虚无，真气从之，精神内守，病安从来。哎，你看《黄帝内经》开章明义就谈到了真气。哎，所以啊，这个真气啊是得到广泛中医的认可啊，因为中医人都认可真气。好，那么李老在《真气运行学》书上，《真气运行学》这本书上讲啊，真气充足，身体健康；真气不足啊，身体衰弱；真气消失，生命结束。真气是人体生命活动的物质基础和动力源泉。哎，你看这个真气啊很重要。那好了，你说了半天什么叫真气啊，我们翻开下一页，何谓真气？哎，黄帝内经上讲啊，真气者所受于天，哎，与骨气病而充身者也。哎，马旭云给他们下面说一下那个猫重启一下这个老掉线啊，还装什么球啊。好，那么真气者啊，所受于天，与骨气病而充身者也。哎，什么叫真气啊？哎，你看这个气字怎么写。哎，我师父爱说一句话，中国人的智慧都浓缩在汉字里。哎，都浓缩在汉字里。哎，大家看这个气字怎么写，上面是什么，什么气？先天之气。空气。什么先天之气？下面呢？哎，大米是什么呀？五谷吗？你看《黄帝内经》怎么说了？真气者，所受于天，空气吗？是不是？你吸入的空气啊，也叫天阳，啊，与骨气病，啊，大米算不算五谷啊？当然算，是不是？你吸入的空气和你吃的水谷精微啊，哎，它俩一合并充实到全身，哎，这就是真气嘛。哎，所以真气不复杂，真气不麻烦，真气很简单，就是你吸的空气，哎，加上你吃的饭，哎，完了俩这一结合就是你身上的精气，它充实到全身，哎，这就叫真气。哎，所以这有什么好啊，不好理解吗？很好理解吗？你看这个气字它就按照真气的思路来造了嘛，是不是？哎，上面是空气，下面是大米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么李老说真气分为先天真气和后天真气。先天真气啊，与生俱来，哎，先天真气与生俱来啊，那么不可增加。后天真气啊，我们通过练功可以弥补。好，那么这个《黄帝内经》还讲啊，真气得精气也。哎，很多人呢研究经络啊，经络，哎，好像啊这一条条的路啊，真气啊就像路上跑的车，哎，或者说真气啊就像河流，经络啊就像河床。哎，你看河床，哎，承载着河流嘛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经络的实质就是真气。哎，你看啊，因为什么，它充实到全身呢？它怎么充实到全身？它是通过经络来充实到全身。哎，所以李老说经络的实质就是真气。哎，好，把这个再点一下。好，那么明代的名医啊，张景岳，哎，这是我的偶像。啊，我表妹崇拜张信哲，哎呀，我说我崇拜张景岳，
为什么呢？张景岳人家是武将，哎，人家是边关的武将，他上马可以杀敌，回家可以当医生。你看这样的人能文能武不得了啊。那么张景岳写了本书叫《内经》啊。那么在《内经》里面啊，他提出来真气啊是一个类别的概念啊。什么叫类别概念呢？大家知道水果啊，水果就是一个类别的概念。哎，水果里面有苹果有梨吧，是不是？那么真气也是啊。那么真气在不同的状态，在不同的位置有不同的名称啊。张景岳说啊，气在阴，气在阳，即阳气；气在阴，即阴气。在胃曰胃气，在脾曰冲气，在里曰营气，在表曰胃气，在上焦曰宗气，在中焦曰中气，在下焦曰元阴元阳之气。哎，这一堆气全是真气，哎，只不过在不同的位置、不同的状态、不同的名称而已呀、啊。哎，所以大家以后不要再说稀奇啊，这真气是什么啊？你练的是什么？哎，你身上满都是嘛啊。吸入的空气加上吃的饭，它充实到全身了，这就是真气嘛。哎，完了之后在不同的位置、不同的状态有不同的名称，哎，所以这就是真气的概念啊。所以所有的中医人没有不承认真气的，除非他不是真气，除非他不是中医啊。好，那么我们说啊，现代人呢、啊、对这个经络的研究啊一刻都没有放松过啊。这个前段时间我还碰见他们说啊，也在研究这个经络，国家投资非常大啊。这个经络的研究呢，60年代啊，这个朝鲜的科学家叫金凤珠，哎，他说啊，他在这个一个著名的这个科技杂志上发表文章，说发明了真气的啊，发明了经络的实质。哎，完了以后呢，但是西方科学家去验证这个事儿啊，发现这个不可验证啊，这个发表的文章啊不可重复。哎，你看这个就有问题啊。后来这个金凤珠啊还为这个事儿自杀了。哎，你看这个事儿很糟糕啊。完了，我们中国当时呢也向韩国也向朝鲜呢发这个贺电，就是祝贺他们取得这样的科研成就。实际上发现这个科研成就是假的，这个我们也很没面子啊。后来我们中国的科学家也是花大力气去研究这个经络的实质啊，这里面有很多专著啊。那么推荐大家呢看看这个中国中医科学院的张维波研究员，他写了本书呢叫经络就是水冲道。张维波，经络是水通道。哎，他通过研究活体的试验，他发现呢，这个经络里面大部分的物质都是水蒸气。哎，这些经络无非就是一些低流阻的通道。哎，你看他这个人呢很有特点啊，他虽然是中国中医科学院的，但是他是研究流体力学的。哎，他用流体力学的角度来研究这个经络，发现他们无非就是一些低流阻的通道。哎，你看，所以经络里面大部分的循行物质都是水蒸气。哎，都是水蒸气，当然不完全啊，不能说全部都是水蒸气。哎，它里面还有大量的精微物质。哎，你看，这是张维波研究员啊。所以大家以后说真气是什么，真气里面大部分都是水蒸气。哎，这是第一个概念。好，第二个概念啊，真气里面有生物电的存在。啊，特别是这个中医和西医啊不矛盾啊。那么西医研究神经系统，人的神经系统啊从背上，那么这跟我们中医的膀胱经啊，膀胱经是人体12经里面最大的经络啊，它也分布在人体的背后。这里面呢有很多生物电的存在啊，因为神经里面有生物电的存在啊，膀胱经里面你扎上针呢，跟那个生物电的感觉是一样。那么这个经络里面有大量的生物电的存在啊，这个呢中医都认可啊。那么我们古人呢其实也知道，为什么说我们古人也知道啊？虽然他没有生物电的概念，但是呢，
他知道啊，扎针呢，我要用针扎，不拿木头扎，是不是？古人那个针很不好做，你看古代那个生产条件有限了，那个针呢，要么是金针，要么是银针，你会发现那个金针呢很软，不好用啊，金针啊，大家可能没见过，很粗，银针呢，它又很脆，容易断到里面去，你看这两个针都不好用。啊，你要拿木头拿竹子磨那个针多好用啊，哗扎进去，古人发现不好，没用，你看，所以古人虽然没有生物箭的概念，他知道，扎针要用针来扎，其实这个概念是类似的，啊，就是它经络里面有生物箭的存在，啊，所以大家记住这是第二个概念，好，第三个概念呢，经络里面呢，它的运动形式啊是以波的形式存在的。波呀，这个事儿是怎么回事呢？这是美国霍普金森大学的王维功教授，他呢，发现一个这个人工心脏失败的问题，人工心脏，什么是人工心脏？就是西医的思路啊，什么坏了我就换什么，心脏坏了换个心，他设想啊，原来这个心呢，就是一个泵。你不非就是一个泵嘛，你往外打血嘛，是不是？他就设计了一个人工心脏，他把这个人工心脏设计了功率30多瓦，30多瓦的一个人工心脏，那他实测人的这个心脏的功率只有0.7瓦，只有0.7瓦，按理说你看这是这是0.7瓦，这是30多，这个要算 QQ 的话，这个都是奔驰500、600了，是不是？将近它的50倍了，将近它50倍了。按理说这个人工心脏应该功率很强大呀，结果呢，这个人呢换上去之后啊，很快器官衰竭而亡。哎呀，这个西医很痛苦，你看花了这么多钱，结果这个试验失败了。啊，王维功后来找到这个试验的失败的根源是哪里啊？他发现心脏啊，它频率只有它的功率只有0.7瓦，就是它怎么把气血打到各个脏腑里面？它不完全是泵的原理，它里面呢是共振的原理。什么叫共振呢？什么叫共振？把我那家伙，把我的宝贝，大家都，大家都，现在很多都很熟悉，我们中学的物理实验，你看这两个音叉，它的频率一样。我敲这个音叉，这个音叉会响，这个响了吗？是不是？你看，很简单嘛，中学的物理实验嘛，那么心脏他发现它有调拨功能，他想让气血，比如说他想让气血进入到肝脏，他就把这个频率啊调成跟肝脏肝系统共振的频率，完了，你看这个肝细胞呼呼气血就打开了，呼呼这个气血就进去了，完了，他不想让这个气血进入到肝系统了，他一改频率，他就进不去了。你看，多高明啊！这比你硬往里打，那不高明100倍啊！是不是？你硬往里打，你还打不进去。这个共振多好，而且它可以调整，它随时可以调整。所以你看，这个王维功教授他发现这个秘密啊，原来心脏具有调拨功能。所以人工心脏它达不到我们原装心脏的好，没有我们原装心脏好用，是不是？因为它不会调拨嘛，对不对？而且这个王维功啊还发现了，人体的12条经络都有自己的波，都有自己的频率，他还搞了一个脉诊仪。这个我们中医啊，很好理解，你看这个手啊往这一搭啊，这地方有个动脉，你会摸到一个把脉，是吧？我们中医叫把脉啊，这把的是谁的脉啊？这把的是手太阴肺经的频率。这地方你会感觉它跳，是吧？它这个波大家可能理解，它有频率，有振幅啊，有这个波长，你看这都是波的个物理参数，所以它往这一把，它可以感受到手太阴肺经的频率。这个地方呢，合谷。颌骨底下也有动脉，这个地方是谁的频率啊？手阳明大肠经，太可以。然后这个地方也有啊，
哎，完了之后这脚上啊有扶阳脉、太溪脉、太冲脉，你看，哎，这个王维公教授啊，他把人体的十二条经络的波全部测量出来，哎，你看这很有意义啊，哎，所以你看经络里面这个真气啊，它的循行啊，它的运动形式，它以波的形式存在，哎，它以波的形式存在，啊，所以大家呢有兴趣啊，可以去看这些啊，王维公教授写的这些专著啊，我们这儿呢会介绍大家看很多书啊，啊，当然了，这个纠结分子嘛都要看一看，因为我也是个纠结分子啊。王维公他写了很多书啊，也写得很好啊，他写的叫《气的乐章》，哎，《水的漫舞》。气血的旋律，好，哎呦，这今天这个老掉线，老掉线，好，那么这是啊，所以啊，我们大家。有兴趣的大家自己去看这些专著啊，但是呢我们从这个真气运行角度来讲呢，我们大家明白，我经常会问大家真气是什么呀，呵呵，真气是什么呀，哎，水电波嘛，你看我们看过录像的都知道水电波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好多问题你要从这三个角度去思考，哎，你首先告诉自己真气是水电波，它跟这三个因素有关，完了以后呢，你出现了很多反应，你出现很多理解不了的东西，你从这三个角度都可以把它理解掉，哎，这个就很好啊，所以这也是一种模型嘛，哎，我们把复杂问题简单化，哎，就是真气是什么，真气就是水电波，哎，大家记住，哎，方便大家的学习啊。好，那么这是这个真气是什么，好，我们再讲一段，哎，我看大家有点累了啊，再讲一段我们休息啊，再讲一段呢，这也是真气运行史啊，涉及到真气运行的一些中医知识。好，第一句话叫邪之所凑，其气必虚。哎，什么意思啊？哎，就是你这个人呢，都有自己人生最薄弱的环节。哎，人生最薄弱的环节，哎，比如说，哎，你是冬天的生人，哎，你这人很可能啊，这有三分之一的几率吧，哎，几率不大。啊，你冬天生人，你这人很可能非常怕冷，哎，你是春夏天生人呢，你很可能不太怕冷，哎，你看这是先天因素，那还有后天很多因素，哎，就是先天因素加上后天因素，你这人呢有人生最薄弱的环节，这个人生最薄弱的环节啊，哎，就是你病邪最容易聚集的地方，哎，所以你先找到你人生最薄弱的环节，完了你强化它。好了，你的病就好治，哎，这叫什么呢？邪之所凑，其气必虚，或者按照我们现代人的说法，你要抓住你身体的主要矛盾，哎，比如说有的人啊，我们一看他的体质啊，叫甲木之人，甲木之人的特点呢，吃饭特别快，啊，干事讲义气，啊，买单他买的最快，哎，别人没掏钱，他就把钱掏过了，你看，这都甲木之人的特点，啊，完了，甲木之人最薄弱的环节就是胃。哎，所以你像他样的这样的人，他这个体质的人，他把他的胃搞好了，吃饭慢慢吃，哎，把胃搞好，不要给胃搞得负担太重，哎，吃饭吃半饱，哎，他这一辈子很难得病，你看，啊，为什么如此啊？因为邪之所凑，其气必虚，哎，就是你要找到你人生的最短的那一块板儿啊，啊，我们经济学有短板理论，哎，找到你的人生的短板，你把它给强健起来了，你哪里会得病？啊，这是邪之所凑，其气必虚。好，再往下讲啊，叫正气存内，邪不可干。哎，你看这又冒出来一个正气，什么叫正气啊？哎，你看我们这次习主席，哎，上台啊就雷厉风行啊，挺好啊，哎，无限的感恩他。哎，那么这次习主席还提到什么呀？正能量，你看
这跟我们中医讲的正气差不多嘛。那么这叫正气存内，邪不可干。哎，那么请问什么叫正气呢？什么叫正气啊？那么正气啊，它就是按照轨道循行的真气，这叫正气。哎，这个我们越多越好。哎，当你人生这个正气很足的时候，哎，你很难得病。哎，那有人说了，我也可能这个真气也会逆治啊，逆治很糟糕啊。我有个好朋友，哎呀，关系挺好，哎，但是有一次他出了个事儿，啊，他晚上啊，他吐了一口血，啊，他这个可能嘴里面吐了一口水啊，里面带点血，哎，他很害怕，啊，他到医院去，啊，医院说那你不能走了，啊，留下来观察吧，啊，第二天呢，吐了400cc， 400毫升血没有了，啊，就吐血，哎，第三天呢，吐了800cc， 你看1200cc 血，啊，你看，他才，啊，他比较年轻啊，啊，80后。你看，那么为什么他能吐出来1200cc 血来？因为他真气比较足啊，哎，平常身体还不错嘞，啊，你看，所以真气越足，你也可能死得越快，是不是？哎，为什么？那因为你生气了，或者你有很多问题，完了之后你呼就吐出来，啊，现在大爷你吐1200cc， 你保证你吐不出来，为啥呢？因为你没有那么足的真气了，你比他大30岁，是不是？啊，他80后，你50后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大爷，您是不是50后啊？40后了，你比他大40多岁了，是不是？所以你看，哎，你就没那么足的真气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很正常，啊，所以真气越足啊，哎，你如果让它按照轨道去循行，这很好，哎，这叫正气。如果你逆之了，那很糟糕，哎，所以我们说不能让真气逆之。哎，这就叫正气。哎，所以当你啊按照轨道循行的真气越多啊，你身体哪里会得病啊？这叫正气存内，邪不可干。好，再往下，不通则痛，痛则不通。广告。哎，我想请问呢，啊，不通为什么会痛？哎，看过视频的就先保留意见啊，没看过了请你动动脑子。不通为什么会痛？谁说说？啊，这个王云的弟弟啊，是不是？是你吧？哎，我看你挺认真的啊，你讲讲为什么不通它就会痛啊？不通就是感觉像水一样，然后阻塞它，它在里边就是淤积啊，流动变成死水，所以说它会发生变质，啊，引发一些身体的病症啊。哎，你讲的很好啊，啊，那为什么会痛啊？看我的问题你没回答呀、啊。痛就是好比说这个死水它不流动，里边必然产一些杂质，然后一些细菌，啊，一些其他的一些。哇，那细菌不会的，那在里面呢，那细菌不，这个不绝对，啊。就是阻碍气血的运行。哎，你看，你就差一张窗户纸了。为什么它阻碍精气的运行，它就会痛吗？你看，这位老师，您说说。压迫神经嘛。哎，看，还差一点点，啊，压迫神经。这里面的核心在哪里？哎，压抑，是不是？哎，我们说真气是什么呀？水电波嘛，是不是？好了，这有条路，我想从这儿过，过不去啊，过不去怎么办？水电波都过来了吧，是不是？那么只有它产生了足够的压力，哎，大家明白，压迫了你的痛感神经，你才有痛感，对不对？所以跟细菌没有关系啊，你先别一下子去想那么多啊，现在正在啊流行什么禽流感呢、啊、哎，我们不吃肉没事啊，大家别担心啊。那么好，那么压力，哎，你看，所以你问师傅啊，师傅说不通则痛，哎，你看为什么才痛，哎，所以你得弄明白核心在这儿啊，而且我告诉大家是足够的压力啊，你看我们内部啊有很少的传感器，哎，当这个压力啊产生足够的时候，你才产生了痛感。哎，你看这个压，这个我们体表很敏感，我们摸着我们都能感受到。我们里面啊，我们比如说我们现在心脏在蹦，我们的胃肠在蠕动，我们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啊，当它产生了足够的压力，刺激了你的痛感神经，你才知道有痛。所以这个叫不通则痛，
哎，我妈妈以前呢偏头痛啊，最早呢治疗她的偏头痛啊都是要打针啊输液，后来呢啊我刚开始啊学针灸，她不让我给她扎，她让我扎我就学按摩啊，按摩按着按着她愿意让我按，我就帮她按头啊。有一次呢，哎，我就说给你扎一针，哎，她说扎哪儿啊，我说扎脚趾头，哎，我师傅都说了这个肘以下啊膝盖以下，哎，别说那么细一根针了啊，拿铁丝穿进去也没事的，安全。哎，那好吧，那天我妈妈高兴就让我扎一针啊。你看她旁边啊，她这边啊偏头痛啊，哎，胆经啊，哎，胆经一般造成偏头痛啊，胆经在这个地方啊，完了这个胆经很长啊，从头到脚，哎，到脚趾头。好，她这边的偏头痛，完了我在她对侧的啊对侧的脚趾头上扎一针，哎，我这个针一扎，然后我又去给他按按这个头啊，哎，他说不疼了。哎，他说今天咋回事，怎么又不疼了？你看，我想请问大家，为什么我妈的头不疼了？哎呀，好啊，你看过录像吗？啊，就是没有压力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针下去啊泄压了。哎，你看这个地方产生了压力，阀门在哪儿？阀门在下面。哎，所以我给底下阀门一打开，它没有压力了，对不对？它偏头痛当时就不疼。哎，这叫什么呢？十针九泻。哎，针法呀大部分是以泻为主。嗯，十针九泻。好，我想请问大家，再问大家一个问题，看大家听懂了没啊。那我妈这个经络通了没有？通了没啊？通了没？哇，不一定啊，不是不一定，是肯定没通。嘿，扎一针就通了，这经络通了也太简单了。哎，它其实啊没有那么容易通啊。哎，只不过它那个症状没有了啊，但是经络并没有通畅，是不是？哎，这叫十针九泻啊，或者叫善针者善导引也啊，它只是一种导引的思路。哎，就是把这一部分的气血泄一泄，完了之后让它往别的地方走，是这意思。哎，这叫善针者善导引，十针九泻。哎，但是经络并没有真正通畅，经络的通畅需要怎么样？哎，你好好在这练功，哎，这才是真正的通经络。哎，这才是真正的经络，只有慢慢来通啊，慢慢来通啊。那么可以啊，这叫不通则痛，痛则不通。好，那么我们说啊，大家说呀，那你说这个是泄压。哎，我们说我们练功人会出现一种感觉叫痒。哎，什么叫痒啊？哎，就是你练功啊，你往这儿一坐，一会儿你身上这儿痒那儿痒啊。放心，我们这儿天天拿啊这个香来熏呢，我们这儿没有啊，这个虫子比较少，不能说绝对没有。哎，那么你身上会出现这种痒的感觉。哎，你看，大家去自己去总结，凡是我们中国的汉字啊，只要带阳的都是好字儿。哎，所以我们说痒是什么？哎，痒就是痒啊。哎，那么中医说在经络似通非通的时候，哎，它就是痒的感觉。哎，所以痒啊不能动。哎，你看你坐这一节课40分钟啊，哎，前20分钟没有用。哎，到30分钟的时候他突然痒了一下，哎，太好了，你就没事偷着乐了。哎，千万不能挠，你一挠白做，还得重新来。哎，气血还得回流，是吧？因为你一睁开眼，你一睁开眼，你手一动，这个气血就到你手上，到你眼上。哎，你往这儿一闭上眼，往这儿一坐，气血是往回走。哎，所以你看啊，所以痒啊是经络似通非通的时候它就是痒。哎，这才是真正的通经络。哎，还会有很多像电流乱串的反应啊，最开始会有痒的感觉。哎，好，那么这是痒啊。好，这是经络似通非通了。那大家说，哎，是给你扎一针泄压好啊，还是让它痒修路好啊？啊，修路好吧。哎，因为扎针呢，它这个看似解决问题，实际上没解决问题，那是没有办法的办法啊。你这会儿疼得难受嘛，哎，所以给你想个办法。但是真正解决问题要认真练功啊。
那么所以说修路好，哎，泄压不是好事儿啊。那么我们大家要用感恩的心来修路，哎，这样才修得快啊。明天我们来学这一段啊，用感恩的心来修路啊。好，再往下我们中医人讲啊，叫藤青麻重木难移。哎，就刚开始你这个地方有病啊，哎，比如说你偏头痛啊，它刚开始它是疼的感觉，这个疼啊好治，哎，藤青麻重。为什么疼好治？我们说真气是什么呀？水电波。哎，当你啊这个真气比较足的时候，你某个地方突然出现经络不通，那好了，你全身的气血都集中在这个地方。为什么它会疼啊？它为了尽快的疏通，哎，把这个路修通啊，所以它才会疼。哎，所以这是好事儿，哎，所以这是好事儿。你真懂了，你就知道这是好事儿。所以不要心生烦恼啊。完了以后呢，哎，水电波都来了，它集中在这儿，所以你就会有痛的感觉啊。那么如果你身上的真气不足，你连水电波都不足了，那后面大面积的经络全部堵塞了，哎，就会变成什么麻的感觉、木的感觉啊。我们原来有个老太太，她是脑梗后遗症啊，她这个腿呀、啊、木的麻的，用她的话，你敲我都没感觉，她就有时候用火烧她都不知道。你看这就很糟糕了，这就很难治了啊。所以我们叫藤青麻重木难移。哎，疼说明你真气比较足了，哎，这时候好办。哎，木和麻这已经真气不足了，这叫气血两虚了。哎，你连物质也能量不足了，你物质也不足，哎，所以这就不好治了。哎，所以你看大家明白啊。所以哎，大家如果有的，后来我们那老太太她练着练着，她就发现这个腿啊慢慢的变疼了啊。有一次她起了红疹啊，后来又变疼了。哎，我说你看这明显减轻了吗？以前你都没有感觉啊，你看这就好。那么我们这节课呢先讲到这儿，我们大家休息五分钟啊，我们下节课接着练。好，大家翻开书啊，第六页啊。上节课我们讲这个真气的概念啊，那么大家只要记住三个字儿，哪三个字儿啊？水电波，哎就行了啊。这个你不仅来我们这儿，不仅学会真气运行，将来还能教真气运行啊。教真气运行呢，你就先给人家讲真气是水电波啊，完了再往下讲啊。好，那么再往下我们讲怎么练功啊。那么练功姿势啊，平坐式啊，这个凳面上加个软垫啊，这个要求呢凳面呢和小腿等高，哎，这个软垫呢首先不要绝对啊，因为有的时候我没软垫我不练，哎，你看此言差矣了。哎，李老那时候最早就没软垫啊，就是一个小方凳啊。完了，曾经有个香港人，啊，他在李老那儿练功，练了很好，很好了之后呢，完了之后他这个毕业了，他就一个体会啊，天天屁股疼，呵呵，然后他就给所有的凳子啊捐了一个脸软垫，啊，从他以后还有软垫啊，所以没有软垫也可以练啊，千万别纠结啊。好，臀部的二分之一和三分之一坐如凳面啊，哎，这个很关键啊，怎么做呢？往前坐。哎，我看我刚才大家聊了一眼，我看大家都不会做，所以在座的如果你这样长期做了，你的腰不会好，你的肾系统啊也不会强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不会做啊。这个做呢就是臀部的二分之一三分之一坐入凳面，哎，这个很重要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啊我们人呢、啊、设计的都是骨头受力，就是你看你这屁股下面这是坐骨，这个坐骨啊它很耐用，哎，但是呢你大腿下面这个肉不耐用。哎，这个举个不恰当的例子啊，这个马王堆啊，你看那个汉墓啊，两千年了，哎，那里面出来那个女尸啊，那个骨头啊，哎，还能用照说，哎，但是那个皮毛肉都不行了吧。哎，所以啊我们的骨头啊用两千年，放两千年也放不坏，只要你好好放。哎，你看它很耐用啊，但是你的皮毛肉筋血管啊叫脉，这些东西不耐用，甚至不耐压。哎，所以你看你古人做的时候是让你坐骨受力，别的地方不要让它压迫。哎，这样的话你的气血就很通畅。哎，你去那个故宫里面一看呢，哎，你发现皇上啊他没有沙发，看他还不如我们现代人呢。哎，其实不然，皇帝老儿他比你聪明，哎，他就没有沙发。你看现代人很多人坐这个沙发呀，哎，你这一百来斤往上一坐，哎，感觉很轻
哎，其实你哪会平白无故的重量没有了，哎，其实是这个力量分散了，哎，按中国人的要求是要骨头受力的，结果你分散到皮毛肉筋血管，哎，分散到这些地方去了，长期的受压迫，你的经络就不通了，哎，所以很多人还有开车啊，你看爱开车的人啊，我以前爱开车啊，3年开了20万公里，哎，所以我的腰就开得不好，为什么？那个开车那个座椅太软了啊，你坐上去很舒服啊，长期如此，你的腰都受不了。嗯，就是因为这个问题啊。好，那么这是大家一定要记住，这个很重要啊。好，两脚平行与小腿垂直啊，小腿大腿垂直，大腿的上身垂直，两膝之间两拳宽，哎，两个膝盖之间两个拳头宽那么远。好，两手掌自然的放在大腿上，两肩松垂，哎，不使劲，不外摆啊。好，含胸拔背，哎，为什么含胸拔背啊？哎，因为不要挺胸，一挺胸啊。哎，我们回头第四天会讲经络课。哎，我们这个地方是督脉，你挺胸啊，这个后面的督脉不通畅，所以稍微含一点胸啊。好，头顶如悬，下颌微收。哎，下颌微收也是这个道理。哎，头顶如悬，头上好像顶一碗水，哎，好像一个头，哎，一个东西拽着你一样啊。下颌微收也是这样。哎，你要稍微低点头，你要一抬下巴，哎，后面这个督脉，哎，你看不通了啊。好，舌顶上颌。哎，这个是关键啊。那么我们回头学经络学，哎，任脉和督脉的交汇点啊，这个地方是一个交汇点啊，舌顶上颌的地方啊。真气是什么呀？水电波嘛。哎，所以你要导电嘛，是不是？你不接电门你咋导电呢？是不是？哎，所以这个地方是接电门的地方啊，叫舌顶上颌啊。好，口目轻闭，两眼内视，耳听呼吸。关于盘坐，盘坐也可以，但是呢我们这个座椅啊，它设计的不是让你盘坐的啊，你会觉得很太小了啊，所以大家垂腿坐比较好啊。回家你想盘坐也可以，但是不要让它腿麻。好，休息纯熟后啊，站卧坐行都可以。哎，我们站呢，我们每天下午有一节站桩课，哎，这是辅助的，因为大家坐一天很累了啊，调节一下。好，再一个躺着怎么练呢？哎，有人说我睡不着觉，太好了。首先呢不要烦恼啊，怎么了？哎，你可以躺着练嘛。哎，躺着怎么练呢？哎，这个手啊像握把宝剑啊，叫握剑诀。哎，你看这个压着大拇指头啊，右手。哎，完了以后呢，哎，你这个左腿啊抬起来，哎，左腿抬起来是吧，然后呢你这个可以放到下面啊，放下面麻也不舒服啊，你放旁边也可以。哎，完了之后你就躺啊，这个腿是直的，这个手是直的。哎，这个你看这样，哎，就这样右侧握就可以了。哎，躺着练啊，呼吸和意念跟我们一样。哎，这个手像握把宝剑啊，大家记住啊。好，那么这是躺着也可以练，坐着也可以练，走着也可以练啊。走着怎么练呢？哎，那么有人说走着手脑啊，哪也别手，小心电线杆。哎，很简单，走着怎么练呢？吸气的时候走一步，呼气的时候走三步。嗯，哎，换句话说，呼气的时候你走快点。哎，呼气的时候你稍微多走两步，哎，这就行了。哎，吸气的时候走一步，呼气时走三步。哎，你这样走路啊，你会发现呢，哎，你肚子一会儿咕噜噜会叫，哎，很舒服。哎，这就走着怎么练啊？所以站卧坐行都可以。好，那么对五官的要求，哎，我们讲舌顶上颚怎么顶呢？很多人纠结啊，不用纠结，发儿音。你说儿，哎，大家一块说儿。哎，你看它是个卷舌音嘛，然后你说儿，然后把口齿一闭就行了。哎，这样就顶着上颚。哎，关键是要导电。哎，完了顶着这个上颚这个地方啊，有个穴位叫夯桑穴。哎，我们中医说啊，夯桑穴是漏气漏神的地方。你看每天我们讲课，你看我讲课，哎，讲两三小时，哎，这个神和气漏了。哎，从哪漏？就从这个地方漏。哎，所以大家只要不说话，养成这习惯，舌顶上颚，哎，这样你还不容易口渴啊。为什么？你舌头一顶着上颚，第一个你不漏气漏神了，第二个你舌头一顶上颚，你舌头翻过来，这后面还有两个穴位，一个叫金睛，一个叫玉叶。哎，你一听这名字就知道它跟人的口水有关。哎，你口水多了你根本就不觉得渴啊。为什么呢？这叫气是延年药，精是续命之。哎，就是这个口水啊，是延长我生命的灵芝草啊。
它可以平五脏之余热，是最好的滋阴方法之一。我想请问大家，什么叫滋阴？来，你看我们这还没擦的，什么叫滋阴？谁说说？张伯华是吧？哎，是。哎、张伯华，你说说啊。我说不出来。啊，是你啊啊，您儿子说说啊，您儿子您叫滋阴，我您贵姓？我姓丁。姓丁啊，哎，丁老师，你说说。滋阴。哎，你好思考吗？这就是滋养人的阴气啊。哎，滋养人的阴气啊。你看什么是阴呢？阴是物质嘛，对不对？那请问滋阴是什么？滋阴是什么？大家说说。吃好的。吃好的就叫滋阴了。哎，吃好的也算滋阴，但是呢，这个物质大家能明白，这个阴呢、啊，是我们的身体，就是补充我们的物质，是不是就叫滋阴了？对不对？这个不错吧？哎，这就叫滋阴嘛。哎，你想滋阴，就比如说这个人很瘦嘛，是吧？他阴虚火旺哈，哎，这个人瘦的跟啥似的，但是他还手脚很热那种，哎，完了之后这叫阴虚火旺，这种人就适合滋阴。哎，大家都听说过滋阴的东西，比如说啊，固元膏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固元膏，哎，我媳妇儿也买一罐啊，我现在还用那个罐吃饭呢啊。还有什么桂圆啊，还有什么地黄，是吧？桂圆，这个圆是这样，哎，是的。好，还有地黄，哎，什么六味地黄丸啊，很多人都知道，哎，这都是滋阴的，哎，那么为什么有很多人一吃这玩意儿脸上长包包，上火了，喉咙肿痛，口齿生疮？哎，你看本来我是要增加物质的，怎么突然来点火呀？哎，这个老师您贵姓啊？我姓胡。姓胡啊，胡老师，你说说，虚不受补吧？不吸收吗？哎，不吸收。哎，你看，你很有道行啊。哎，你说都是行话呀。哎，对，不吸收。哎，所以啊，他就上火了。你看，本来啊，我们在加物质，怎么他突然冒出来点能量呢？为什么？你说说，胡老师。物质本身应该也分阴阳吧？物质本来也分阴阳，物质就是阴，自己带着就有能量。哎，那是物质里面啊，这个物质这一部分就是阴，物质携带的能量就是阳，但是怎么冒出来点火来？哎，大家有没有想过？很多人滋阴滋到半天，一堆火出来。哎，本来我是好像往这个锅里加水呢，结果怎么这个锅烧干了？哎，你看，是这意思吧？怎么回事？哎，阴阳相互转换。阴阳相互转换，你说的太玄妙了。哎，刚才胡老师实际上说对了，但是呢，他呢没有往下，不纠结，他不像我这么纠结，我纠结，哎，我就问老师了，不知道为啥这个啊，原来如此。哎，他其实呢叫胃火，哎，就叫虚不受补。哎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虽然这些东西很好。像阿姨说呢，好吃的很好啊，哎，多吃点好吃的，这都算好吃的。但是呢，你的胃消化不了，哎，就是它不能变成你身体的一部分。哎，什么叫滋阴呢？就是这个物质进入到你的身体，变成你身体的一部分。因为本来这是桂圆，是桂圆呢，哎，你要不消化，你拉出来了，是不是？它跟你没有关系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你只有把它吸收了，才叫滋阴，对不对？哎，因为你的脾胃很弱，所以你想把它吸收啊太难了，所以你要把你的胃火熊熊点燃，完了为了消耗这一点，为了化这一点，消这一点，哎，先消后化，啊，为了消这一点，为了化这一点东西，你耗散了很多，你其实你要投入很多水电波，哎，所以啊，你叫得不偿失，或者叫虚不受补。哎，所以你就上火了，怎么回事？是吧？是这一回事吧？所以很多人，大家今天弄明白什么叫滋阴，就是你必须得吸收了，那才叫滋阴，能进入到你的身体。这玩意儿再好，你吸收不了，那还不叫滋阴。哎，所以很多人为什么滋阴滋出来火了，是因为他的脾胃太弱。
啊，那我想请问大家啊，咽口水咽一天会不会咽的脸上长包包啊？会不会咽的喉咙肿痛啊？是不是？不会吧？哎，所以为什么说它是滋阴的最好的方法之一呢？哎，所以阴虚的人你可以多吞吞口水，非常好。哎，这是第一个。还有一个滋阴的方法，哎，也是强烈推荐给大家啊，叫什么呢？啊，也是我们这都不要钱的，吞口水不要钱啊。好，还有一个方法呢，叫什么？哎，回龙汤。哎，什么是回龙汤啊？哎，就是尿嘛。那么推荐大家看这本书啊，《回龙汤：中国尿疗法》，祝锦富老师写。哎，我一说大家喝尿，哎，大家受不了。哎，祝锦富老师写。哎，啊，回龙汤，哎，你看这个尿，回头我们会讲中医的水循环，这个尿其实比蒸馏水还干净，啊，它跟大便不是一个通道，啊，它是蒸馏上来，哎，又回来，啊，那么朱锦富老师写这个回龙汤，哎，叫《中国尿疗法》，啊，大家有兴趣的可以看一看，这也是一个很好的滋阴的办法，哎，我一说喝尿，大家都受不了，哎。那么我们很多心脑血管疾病，哎，住院了，西医啊，要给他注射一个针剂，哎，这个针剂的名字叫什么呢？哎，尿激酶，尿激酶注射液。什么是尿激酶啊？什么是尿激酶？嘿嘿，尿里面提取嘞。还是尿吗？哎，因为这个回龙汤啊，这个尿液它具有活血化瘀的功效，哎，它在活血化瘀里面是上等药，哎，它没有毒嘛，很好的。你看以前大家可能知道，哎，有些那个，童子尿，哎，童子尿做那个鸡蛋，哎，浙江还有这样的这个方法啊，童子尿做的鸡蛋，哎，童子尿活血化瘀的很好的药，哎，尿激酶不是你的尿，是人家的尿，哎，提取的。哎，所以你不喝自己的尿，喝人家的尿，哎，所以如果你需要，哎，你可以尝试一下，买这本书看啊，淘宝上有卖的，挺好啊。好，那么这也是一种滋阴的办法，哎，这也是滋阴的办法。你感觉自己物质不足，哎，你就可以滋点阴了啊。比较偏瘦，是不是？哎，谁想吃胖？哎，好好滋阴。好，那么这是啊滋阴的两个方法介绍给大家啊。好，还回来我们的针法。啊，眼睛啊，目视鼻尖，片刻而已。哎，我把这开。不放包，不是不是，我刚才没上，我上，因为好多人在等着。好上。短信。好，那么眼睛啊，目视鼻尖，片刻而已。啊，思想很乱，可以睁开眼睛，叫慧见斩乱思。啊，慧见斩乱思，哎。完了以后呢，你说哎呀，我这边想的事想多了，睁开眼睛啥也没有啊，所以别想那么多啊。好，耳听呼吸啊，是呼吸部发出粗糙的呼吸。好，呼吸和意念呢，呼吸就是鼻呼鼻吸啊，用自然呼吸的方法啊。自然呼吸呢，哎，什么叫自然呼吸啊？让大家看着我全在自然呼吸，别一会儿练功不知道啥叫自然呼吸了啊。很简单啊，不复杂啊。好，收功很简单，搓搓双手啊，搓搓脸啊，搓搓头，哎，就行了，就跟我们早上搞的那个浴面梳理头皮一样啊，这就叫收工。哎，那有人说了，你这个收工，人家这个收工都这呼哧，呼哧，哎，你看咱这收工这么简单，哎，其实那你得明白经络的道理啊。那么为什么他要那样呼哧呢？哎，比如说你打太极拳啊，这个气随意动，哎，你看那个气啊，它运转周身，完了以后呢，你最后啊要气沉丹田。哎，你咱们又没有运转周身，咱是往那儿一坐，哎，他自己就先回丹田，啊，先在丹田集合，然后自己再往别的地方走，所以你不用再这样呼哧了，哎，所以这叫收工。好，下面呢讲注意事项啊，我们要选择一个安静的地方啊，明暗适宜，空气流通，不可当风。哎，你看我们，所以我们的窗户，哎，上面的窗户可以开啊，到夏天的时候上面窗户可以开，下面不能受风。哎，你看我们讲了虚邪贼风，
哎，特别这个风不能从背后跑来啊，这个我们要小心。好，在大吉大宝、大怒大惊等情志不宁的时候，不宜练功。天气巨变，狂风暴雨、雷电交加，且勿练功。练功中若有意外干扰啊，不必惊慌，慢慢的放松意识，哎，缓慢收功。哎，这个东西有干扰，哎，有些干扰呢，哎，我们大家不要在意啊。比如说，我们反复强调，有些老人把手机要关机，哎，但是他确实忘了啊，他忘了，突然手机一响，哎，你不要往心里去，哎，这个就没事啊。你感觉不舒服，你收工，哎，歇休息一会儿也行。好，再一个生活当中注意，那第一件事啊叫节饮食，哎，什么叫节饮食啊？饮食清淡。哎，忌食心脏、心黏腻、生冷之物。哎，心脏，哎，就是辣的东西，我们不吃。为什么？哎，这玩意儿容易心火上炎。哎，我们是让心火往下走啊。心黏腻、生冷的东西伤脾胃。哎，这个我们不吃。好，古人呢有这样一个说法，叫天上飞的雁鸽鸠，地上跑的犬马牛，水里游的扇鳖鳅，土里长的葱蒜韭。哎，这些东西练功人不吃。哎，雁鸽鸠，哎，都是飞禽类的东西啊。飞禽类的东西为什么不吃了？哎，可能大家看过一本书叫《走下圣坛》的周恩来。哎，周总理啊，一个老中医给他看病啊，说你这人不能吃两条腿的东西。什么两条腿的东西？故弄玄虚啊，就飞禽类的东西。为什么呢？大家知道这个飞禽呢，它要起飞啊，那心跳很快的。哎，所以飞禽类的东西都助长心火上炎。哎，所以你像雁鸽鸠啊，哎，这吃了容易心火上炎，所以不吃啊。好，犬马牛，哎，这不好消化。好，扇鳖鳅，这是无鳞鱼，哎，它也是容易上火的。好，水里长的葱蒜韭，葱蒜扰乱气机，哎，我们不吃啊，学佛的人也不吃，哎，但是这个不纠结啊，随缘其实最好。啊，当然我们啊，为了方便大家，我们也没有做啊葱蒜的东西啊，练功人也不吃。但是其实呢，在家呢，熟葱熟蒜问题也不大，哎，生葱生蒜，哎，练功的时候有点影响。好，再一个酒，这个酒啊，它鼓舞生发之气。你看春天来了，我们经常说什么？这韭菜割了一茬又一茬，嘿嘿，这些韭菜为什么割了一茬又一茬？因为这个韭菜它生发之气很旺。啊，叫韭菜入肝经，啊，韭菜入肝经。哎，什么叫韭菜入肝经啊？就吃了你的肝经系统有反应啊，这叫韭菜入肝经。嗯，好，那么我们呢要练自己这个气，哎，不是吃，所以啊吃了之后呢，哎，它这个帮我们生发，我们就要自己练这个生发之气，所以我们不吃。啊，所以这叫葱蒜酒。好，那么还有啊，有很多人脾胃病啊，脾胃不好啊，脾胃好啊有三大表现。哎，这是我们这儿来到这儿第一件事要解决的问题。哪三大表现呢？哎，就是要把脾胃先强健起来。脾胃好有三大表现啊，有人说我脾胃好我能吃，哎，那不叫脾胃好。哎，脾胃好三大表现，第一个睡觉。哎，你晚上九点睡的，你一觉到三点啊，你晚上这个十一点睡的，一觉到五点，六个小时不做梦，哎，睡得很舒服，深度睡眠，哎，这是睡觉好。第二件是大便利啊，每天早上啊有大便，晚上睡觉前还能有大便啊。换句话说，你早上吃的，你晚上能拉出来，有功夫，呵呵，叫大便利。好，第三个，哎，饭前肚子会叫，哎，饭前肚子会叫，哎，我想请问大家，这会儿肚子叫了没有？都没叫嘞，所以你看脾胃都不太好了。哎，脾胃要会叫啊，这三个啊，符合这三个条件，你才能说你脾胃好啊。那么要想让脾胃好啊，《黄帝内经》讲：欲令脾实，气无至饱，哎，无久坐，食无太酸，无食一切生物，易冷易干易淡。哎，第一件事不能吃饱，第二件事无久坐。哎，无久坐，大家可别对号入座。哎，这个久坐它只是气机不通畅的久坐。哎，比如说有很多人从事那个会计工作，哎，天天往这儿一坐，哎，你就会发现，哎，你下午四点啊，你就中午十一点，你问他中午吃啥，没胃口，哎，不饿，是不是？哎，还有人这个有些孩子在网吧里面上网，一上上一天，哎，打通宵，他不饿，为什么？他久坐，
他那种坐是气机不通畅的坐，哎，大家要坐好，哎，孟老师你要坐好。好，那么，哎，食物太酸，不要吃酸的，这伤脾胃啊。不食一切生物啊，一吃适合吃点甜味的、淡味的东西啊。好，那么为什么要脾胃好啊？因为脾胃，哎，我们的气，我们的真气从哪产生呢？就从这个脾胃产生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把脾胃搞好啊。好，再往下。那么刚才讲了啊，欲定脾时不要吃饱啊，不要久坐，气机不通畅的久坐，不要吃酸的，不要吃凉的，不要吃生冷的，一吃甜味的、淡味的，这就相当于我们中国女人坐月子，你会发现坐月子就这要求，不能吃酸的，不能吃这个油腻的，不能吃很多生冷的东西，完了吃点甜味的、淡味的啊。好，那么道家讲啊。吃饭一口要嚼36次啊！有的人说我也照这个吃了，我怎么还没达到你说那三个标准呢？你吃的太快了，啊！北京大道堂的刘鹏军老师，他讲这个吃饭讲的更精彩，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啊，第一件事叫饭前长鸣，吃饭前你肚子会叫，这样你才能吃，不能吃，不会叫不能吃，好，第二个是要。嚼汤喝饭，你看这个不论口了，什么36口，汤我要嚼一嚼，饭呢，我要咀嚼成乳汁状喝下去。你看嚼汤喝饭，不论36口、360口，你反正使劲嚼吧。所以早上让大家扣齿，来我们这儿都要把这个牙，使劲扣扣，扣500下，多扣点。为什么？你要现在人吃饭太快。其实你根本不需要吃那么多，要吃饭慢一点，这样才好啊！要学会嚼汤喝饭，啊！再一个，大家知道现在的食物都很大问题，是不是？你吃那么多干啥？你够用最好嘛！啊，好，再往下呢，叫肚脐能容。他讲肚脐能容，就是我们说的不要吃饱，吃饱可不行。好，第三件事啊。叫肚皮融融，你只要感觉有点饱，你就别吃了。好，第四件事叫饮食活子食。什么叫饮食活子食啊？就你照这个吃法啊，饭肚子叫了才吃，肚子不叫不吃饭。啊，今天大家都少吃点，因为大家肚子都不会叫了啊。好，那么你慢慢的你肚子会叫了，完了你还嚼汤喝饭。啊，你只要有点感觉，你赶快就罢了，不吃了。完了有一天呢，什么叫活子食呢？这是指练功人讲啊，他是这个练功比较兴奋的状态啊，饮食也会出现活子食，你会肚子非常饿。今天这个肚子非常饿，饿得嗷嗷叫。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恭喜你，活子食来。这时候啊，你平常吃一个馒头，这时候你吃半个。平常喝一碗稀饭，这时候你喝半碗，啊，为什么呀？补气。很多人光知道消化的原理，不知道气化的原理。什么叫气化的原理？什么叫消化？我们吃的东西变成我们身体的一部分，进入到我们的血液，进入到我们的组织液，这叫消化。什么叫气化？就这些进入到你血液的东西，你得把它用掉。你不用掉，它存在你身体里面，慢慢的你就变成什么？酸性体质。现在中医所说的，西医所说的自由基理论。就是你身上这些酸性的物质就越来越多，你积压了。所以很多人光知道吃，不知道化。这个化其实指气化。就是把身体这些多余的东西要把它气化掉。你不能把自己搞成酸性体质。酸性体质时间长了，慢慢的你就开始长东西，长什么东西啊？什么息肉啦、肌瘤啦、囊肿啦，再往下呢，良性肿瘤、恶性肿瘤，酸性体质，这是大家都公认的，酸性体质是癌细胞的温床了，所以很多人光知道消化，不懂得气化，他吃进补，你根本就用不了。你一天天也没有什么消耗，你这个你
你都没干什么体力活，现在大部分人都在脑力劳动嘛，是吧？出门我们都坐车了，是吧？我们也没有很劳累嘛，哎，所以你没有消化，哎，你不气化这些东西，它时间长了你就麻烦。所以饮食活子时来的时候，你怎么样？这是最佳补气的时候，这时候大家更加要少吃。哎，所以很多人正好搞翻，像我过去也是，哎呀，感觉自己很辛苦，今天特别饿，哎呀，今天我大吃一顿，你看，这就糟糕了。本来是好时候，本来是给你治病的好时候，哎，你吃多了一定要凶。所以大家特别饿的时候，特别特别饿，那专心的饿，哎，这时候一定要少吃。啊，道家还有个说法呢，就是你特别饿的时候，先忍半个小时以后再吃饭。哎，不要那样吃。哎，这就会吃饭啊。那么这个刘鹏军老师讲叫饮食活子时。好了，那你说我饿饿怎么办？哎，饿教给你个绝招嘛，哎，叫饿了吸肚脐。怎么吸肚脐啊？哎，大家把手放在肚脐上，哎，吸气，哎，屏住，你看，屏住呼吸啊，不能出气啊，屏住来，憋住来，哎，这至少能憋一分钟啊。哎，憋住，好，憋不住了，放气，再吸。好，哎，憋不住了，你再放。哎，你看，哎，你这样15次，哎，有的不用15次，7、8次就够了。哎，保你不饿，保你不饿，不饿了给我打电话啊，但是不能吃啊，嘿嘿，保你不饿，哎，就饿了吸肚脐，哎，这也是一种固肾的方法。哎，你吸俩眼会放光的，哎，饿了吸肚脐，很好的，很好啊，所以饿了。就吸一下肚脐，哎，该睡觉睡觉，别想那么多啊。咱们这儿也没啥啊，开发区比较荒凉，哎，也没有地方吃饭，哎，所以大家呢，饿了就吸肚脐，哎，练练功就不饿了啊。好，那么这是非常好的一种方法啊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啊，就是好。那么还有，哎，也是我们的老师，哎，很好的吴老师啊，他说一个好方法啊，因为我过去也是这个毛病，吃饭特别快。哎，虽然这个吃啥我都做到了，但吃饭快我一直改不了。后来呢，他教我一个办法，很好。哎，就是吃饭前呢，先喝一碗汤。哎，你吃饭前呢，先喝，我们比如中午我们有小米粥，我们的小米粥砂锅熬的非常好。哎，你中午你吃饭快的人呢，你改不了这个嚼，改不了这个嚼汤喝饭的毛病。哎，改不了这个习惯。哎，你吃饭太快了，啊，那么你怎么办呢？吃饭前先喝一碗汤，哎，这一碗汤，哎，也不用大碗了，一小碗就够了。啊，完了之后这一碗汤一喝，你这个胃啊，这地方暖暖暖的，哎，完了这时候你再吃主食，再吃菜，你就没有那个饥饿感了。你没有那个饥饿感，你自然这个吃饭速度就放下了。哎，所以这叫会吃饭啊。好，这也是很好的方法。好，这是讲吃饭啊，大家一定要吃好饭。为什么？你真气就从这个地方产生的，你不会吃饭，你真气产生的量就少，产生的量少，你通关就慢，会吃饭的人通关很快的，大家学会吃饭啊。好，再往下呢叫肾起居啊，练功的时候啊叫避风如避剑，你看这个很重要啊，避风好像避剑一样。好，再往下呢，尤其是春天避风，冬天保暖啊，再往下是劳逸。胃通关时啊，戒绝房事，以后说有所节制，哎，这练功人的要求啊。好，女性在例假期间呢，只守心窝，不守丹田。哎，那例假啊，这是特殊情况啊，只守心窝，不守丹田啊，就只练第一步啊。好，我们一会儿讲第一步。好，那么很多人问，为什么你来这儿啊？我们一天就两顿饭，哎，昨天晚上大家都告别晚餐最后一顿，昨天晚上大家吃过晚餐的人。啊，今天就不要再想了，哎，今天已经没有了，哎，没有了，哎，没有了，哎，别想晚餐的事了。为什么不吃晚餐呢？哎，这中国人几千年都不吃晚餐，哎，不是现在才不吃晚餐，啊，
那么这个过午不食啊，自古有之啊。为什么这样呢？是因为跟我们人体啊子午流注，哎，就是十二时辰呢、啊，有各个脏腑当令有关。哎，什么叫十二时辰脏腑当令啊？哎，那么就每个脏腑，这个什么意思啊？先说是十二时辰什么意思？十二时辰也叫二十四小时啊。哎，二十四小时是谁的规律啊？地球，对吧？地球啊，自转二十四小时，地球绕太阳公转365天，哎，所以实际上就是地球的自转规律。那么地球好比我们人的母亲呢、啊，哎，你看我们说天人合一，身土不二，哎，那么我们人是母亲身上来掉下来的一块肉，是吧？母亲身上掉下来一块肉，呼呼呼就长大了，你看是吧？多神奇啊！哎，那其实我们人也是地球上掉下来一块土，是不是？哎，所以你看，地球好像我们人的母亲一样，哎，它就是这回事。那么太阳呢，好像人的父亲。你看这个家里面，父亲去挣钱嘛。哎，我们地球的能量都来源于太阳，是不是？哎，所以那么地球母亲自转的规律，对我们的影响，就是十二时辰，啊，或者叫二十四小时。哎，古人发现了这个规律，每一个时辰有一个脏腑当令，哎，就是你呀、啊，如果能按照这个规律生活，哎，你会怎么样？得到的最多，失去的最少，哎，或者我按照现在的话说，叫什么呢？低碳，你会过一种非常低碳的生活，哎，你的需求也满足了，但是你消耗的很少，哎。你发现，你仔细去体会，啊，先说说，咱们看看啊，每个脏腑都什么当令啊？咱们来分析分析这个问题。子时，晚上11点到1点，胆经当令啊，胆经管什么事儿啊？胆经管书、门轴，哎，门轴书，哎，叫什么呢？阳入阴则寐。哎，寐就睡觉的意思，哎，它是门轴啊，哎，它是门轴嘛，反正，哎，那你十一点该干啥了？关门睡觉嘛，是不是？哎，所以你阳入阴则寐了啊。完了以后呢，1点到3点肝经当令，3点到5点肺经当令。哎，这是什么呢？就是人体的三魂七魄在工作。哎，你看这个魂，这也是中医的绝学啊，叫肝主魂，肺主魄。哎，他们前面带个鬼嘛，都晚上才活动。哎，那么三魂七魄在工作，哎，这个呢也是中医的绝学啊。这里面我们不展开讲啊，我们大概理解这个七魄。我们里面讲三个魄来给大家讲啊，有一个魄呢叫飞毒，哎，有一个魄叫吞贼，还有一个魄叫除秽。好，这三个魄他们干啥？非毒，哎，你很毒，毒是聚集的意思，哎，比如说你这个眼光很犀利，哎，你看你眼光好毒是吧？哎，毒是聚集的意思，你这个聚集我给你飞开了。好，贼入侵者，哎，我把你吞掉是吧？好了，吞完了之后除秽干什么？打扫战场，你看，哎，活都干完了，哎，所以你看，分割之，干掉之，哎，打扫战场，你看，哎，看我们这中医讲的问题很透彻，很究竟啊，哎，西医讲什么呢？这是白细胞里面有个巨噬细胞工作原理，哎，你看，巨噬细胞它可以吞食入侵的外来的细胞吗？哎，你看这些免疫系统什么时候工作的最好？晚上睡觉的时候。哎，其实我们呢，换种说法来解释它，就是我们所讲的飞毒吞贼除秽。哎，你看这多好啊！所以我们中医啊，那么三魂七魄大家可以理解，就是晚上在优化你的系统。哎，我以前搞软件的啊，磁盘整理啊，啊，优化大师，兔子优化大师，你看他就干这活啊。现在大家用的360，哎，你看磁盘整理嘛，他就干这事儿。所以晚上啊，三魂七魄他就给你帮你优化你的系统，哎，所以大家要是晚上一夜不睡啊，
第二天你会觉得昏昏沉沉，是不是？因为你垃圾没有处理嘛，没有处理垃圾，所以三魂七魄是帮我们把系统优化，干一些很重要的事啊。这是晚上1点到3点，肝经当令；3点到5点，肺经当令。好，再往下，5点到7点，大肠经当令。大肠经当令的时候啊，你呀，就想起大便了。啊，如果你们家，我像我们家过去原来小的时候三口人啊，每天早上抢厕所，我们家大肠经都很正常。嘿，好，再往下呢，7点到9点，胃经当令，胃主消，眼膜食物，拌匀了，这叫消，9点到11点，脾经当令，脾主化，脾主运，什么叫化呀？量变到质变，这叫化，就本来这东西。是外在的，是桂圆，是地黄，啊，变成你身体的一部分，这叫化，啊，本来不是你身体的一部分，啊，后来变成你身体的一部分，这叫化。好，什么叫运？因为脾主络，啊，因为脾之大络，我们讲经络，经如大地之江河，络由原野之百川，这是我的偶像张景岳说的。就是大地上长江黄河，这算经，络呢一条条小溪流，因为脾能主络，所以它是运输大队长。你看它还有这个作用啊，所以这个络是沟通这一条条大河的大江的，它是小溪流，所以这个脾主运还主化。好，再往下心经当令，再往下1点到3点呢，小肠经当令。过午不食呢，是指过了中午啊，这个下午啊就不再吃了。啊，主要是小肠经以后，啊，膀胱经、肾经、心包经、三焦经当令，这些时间啊，是跟人的食物代谢没有什么关系，只是跟人的水液代谢有关系，所以这时间我们大家不吃饭，那有人说我不吃饭晚上睡不着觉，你是睡不着觉，这大爷你晚上吃多少饭了？啊，你吃多少？晚上您都70了吧？七十几了？七十了啊，整七十了啊。你晚上吃的多不多？一碗稀饭一个馒头啊。所以晚上不能吃多了。男的还好办啊，你找个阿姨年龄大了70岁以上的，你问他晚上他吃多了，他一晚上就别睡觉，他就在这翻煎饼睡不着。为什么年轻的时候说我不吃饭睡不着啊？年老了吃多了反而睡不着，啊，是因为年轻的时候啊，你有代偿能力。我们说5点到7点呢，正是肾经当令的时候，这时候很多人在大吃大喝，像我过去啊，炖个老鳖汤补补肾，你看，不吃才补肾，吃了啥都不补，这叫为什么你那时候？啊，敢胡吃啊，是因为你肾经肾系统比较发达，你年轻的时候肾不亏嘛，你吃吃试试，你吃的时间长，你就不行了，你的肾就不行了，啊，像我就肾，伤害很大，所以头发都看，你看今年还长开点啊，以前掉的更厉害，就是这么回事，所以这叫代偿能力，就是你明明干了伤肾的事儿，但是你的肾呢还比较强健，所以，他没办法。他就替你还债，叫代偿能力，是因为你的肾的代偿能力比较强，年轻的时候你可以这样做，到老了你不得不过午不食，告诉你，你晚上吃多了你试试，来我们郑州给你弄碗烩面，再给你弄个烧鸡，晚上直接让你睡不着觉，就这么回事啊，所以啊，这个是自然规律，你按照这个去生活了，你会得到的最多，失去的最少。你最精致最低碳，这叫子午流注，所以我们提倡大家过午不食啊，最近联合国提出来一个口号叫少吃肉救地球，再过多少年估计会提出来过午不食救地球，你看减少1/3的摄入量嘛，是不是这多好啊。那么这个子午流注啊，我们扎针啊，有专门的针法，就叫子午流注取穴法啊，西安有个吴生安老师，大家上网有兴趣可以查他，他一天啊扎很多人，他的取穴方法很简单，就子午流注，一看你的生日，再一看
现在的时间，他一算完了之后把把脉，你不用说那么多就给你扎了，扎上去很快就好，这叫子午流注取穴法，挺好，子午流注取穴法啊。那么为什么子午流注取穴法呢？是因为地球母亲自转的规律。这个东西跟很多没有啥关系，就是一看你的生日，一看时间，这东西就算出来了。就是子午流注取穴法。你看这个，就是你，这个很厉害，吴胜安老师也很厉害，大家上网查查，他一天扎好多人呢，他就这样扎，就把病给扎好了。为什么？顺应地球母亲自转的规律。母亲自转就是十二时辰嘛，你看这个很神奇，大家有兴趣自己看那个针灸学都有这样的说法。为什么叫子午？所以真的这个事儿啊，虽然我们现代人呢对这个东西的解释还解释不了，但是它对我们的影响是实实在在存在，实实在在存在。所以大家大家不管你按不按照自然规律去生活，不管你懂不懂自然规律，自然规律都真实存在。所以推荐大家尝试一下，人生丰富多彩。晚上我们就不吃了啊，好吧，大爷。晚上来这儿没饭。晚上早早睡觉啊。好，大家就不吃了啊。好，那么这是子午流注。好，那么再往下我们讲针法啊。第一步，呼气注意心窝部。这个很简单，换句话说呢，出气注意你的胃，出气注意你的胃。一样的。好，练功准备就绪啊，即微合双眼，先注视鼻尖片刻，接着闭目内视心窝。心窝是哪儿啊？你上面摸的都是硬的，底下摸的是软的，这个地方就是心窝。你看这心窝很好找嘛，就是你的胃区所在。每次出气的时候想着你的胃就行了，出气注意你的胃啊。好，耳听呼吸，勿使有声，意念随每次呼气内视心窝，就注意就行了啊。练功若有杂念可用数息法。什么叫数息法？呼气的时候数数，呼一呼二，默念啊，不是让我这喊出来啊，呼三呼四呼五呼六呼七呼八呼九呼十。好，再往下呼，不呼了，再呼一，别呼十一了啊，就这样呼。呼着呼着你心平静了，呼气的时候数数，从一数到十，然后再重新数。呼着呼着你心平静了，你就不用再呼了啊。这是排除杂念的一个数息法啊，大家可以用。好，最后呢两点注意啊。第一个呢，练功入静，刚开始不谈静。有人说我入不了静啊，我就问你一个问题，舌顶上颚了没有啊？你说顶着了，我说管用啊。有人说我入境的很好啊，我问你舌顶上颚了没有啊，你说忘了，白练。你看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舌顶上颚。傻坐刚开始在修路啊，你经络通畅了，你想不入境都不能。你经络不通畅，它就是杂念纷飞啊。你努力的把意念沉下去就 OK， 就很好啊，这叫修路。挺好的啊。所以啊，有杂念呢，真气在修路。所以大家不要纠结，不要烦恼。我怎么杂念这么多？那你慢慢来嘛，你修路修好了它就通顺啊。好，这个入境呢是我们练功的追求，或者是我们的目标，不是刚开始对你的要求。就最后我们能达到这种状态就 OK 了。不要打哈哈，你那点真气都打没了。打哈哈的时候绷着嘴呀，千万要记住啊。好，那么我们练针法总共五步啊，前三天呢我们做前两步啊，中间五六天呢我们培养真气啊，在丹田练第三步，最后三四天我们通督脉。这就整个安排好了，赶紧。